高考我故意把附加题全做对，只为了离校花柳如烟远点。出了考场后，校花柳如烟的姐妹们奚落我。江小雨，柳如烟说她没考好，你下午记得交白卷，不然以后就没机会舔她了。说完便是一阵哄堂大笑。我看着一脸厌恶的柳如烟，嘴上点了点头说知道了，心里却在想，这舔狗谁爱当谁当去，我可不伺候了。转头我就打电话给管家，立马取消对他家的所有资助，将他们一家扫地出门。柳如烟气急败坏的给我打了99个电话，我愣是一个都没接。现在知道急了，早干嘛去了？前世作为首富之子的我，却疯狂跪舔我家司机的女儿。为了跟她结婚，我把父亲留给我的公司转给了她，可她花着我的钱却和别人谈起了恋爱。她的男朋友被她宠成了小奶狗，可我却被她使唤成了佣人。她结婚那天，我给她打电话想借点钱看病，她却残忍地说道：被你缠着的这些年，简直就是我的噩梦。江小雨，请你赶紧重开。弥留之际，我看着抱着我的女儿，才知道那个曾经被我拒绝的金圈大小姐，竟然一直在等着我。在睁眼时，我发现自己回到了高3。这一年，我趴在课桌上打瞌睡，被渣女柳如烟叫醒。陆景年胃不太舒服，你快去帮他买点胃药，再去食堂打饭，多打点肉，他太瘦了，需要好好补补。陆景年这会趴在桌上，被一群人众星捧月的围着，他胃痛，大家都在心疼他。然而最关心他的人当然是柳如烟，而我却是柳如烟的无脑舔狗。每天上课打瞌睡，下课给柳如烟打饭买水跑腿。意识到重生了的我，再看到柳如烟这副嘴脸，只觉得很可笑。他柳如烟凭什么这样作践我呀？见我愣着，柳如烟开口道：你愣着干嘛？还不快去快回！说完，他走到陆景年身边，温柔地拍着他的背。此时的陆景年看了一眼我，对着柳如烟道：这样让江小雨去不好，我还是自己去吧。怕什么？他就喜欢做这种事，我不让他做，他还不高兴呢，对吧？他看向我，我扯下唇角，一声不吭地去了食堂。这回我排队打了2份饭，旁边的同学看到我轻笑了一声，又来给柳校花打饭了。不过人家喜欢的是陆景年，那种跟他一样优秀的人，看不上你这样的货色。我不解地问道：我是什么货色？对方轻蔑道：你不就是个佣人儿子，每天跟小姐一起上学，就幻想自己能够娶小姐了吗？你还是醒醒吧，像你这么笨又一无是处的男生，以后也只能是小姐家的佣人，是帮他洗衣服扫地，帮他儿子换尿布的。我气急败坏地笑道：柳如烟跟你们说我是佣人的儿子。之前我是因为喜欢他，才特许他每天搭乘接送自己上下学的车，可现在在别人眼里，柳如烟成了大小姐，我却成了佣人的儿子。见我问出这种话，对方翻我个白眼。不然呢？赶紧给小姐把午餐拿过去吧，别晚了。对方说着又笑了起来，前后的人都在笑我的舔狗做派，笑我痴心妄想。铃声敲响，江小雨从食堂出来，我没有回教室，我在花坛边上坐了下来，把2份饭一起吃了。我已经想不起上次好好吃饭是什么时候，因为没有钱，我根本吃不起好的东西，每次都是菜市场打烊的时候过去捡别人不要的菜，肉更是想都不要想。我把2份都吃完了，才稍微缓解了饥饿的感觉。回到教室时，第一道上课铃已经响了。柳如烟看到我进来，生气地问道：你怎么现在才来？买的药呢？什么药？我冷淡地看着他，完全没有平日里看他时的热情。柳如烟无语地看着我：那你给陆景年买的胃药呢？我说他胃不舒服，你耳朵是聋了吗？这么点小事都办不好。我看了一眼脸色惨白的陆景年，我跟陆景年是什么关系？凭什么要我给他买药？陆景年家里条件一般，自从认识了柳如烟之后，柳如烟对他特别的好。每次我爸爸有什么好的东西给我，柳如烟都会拿去给陆景年，就连陆景年现在手上戴的那个手表都是我。这2个人刷着我的卡，用着我的钱，享受了我的一切，却把我当佣人一样使唤。柳如烟道：江小雨，你要闹是吧？你要是这样，下次可别怪我不理你，到时候只会求着我原谅你。此时的我盯着柳如烟，为她的话感到可笑。我有哪里需要你原谅的？我做错了什么？见我竟然敢跟柳如烟抬杠，其他人都看得过来。怎么回事？这个舔狗竟然转性了。柳如烟一时之间也被愣住，她望着我，想起我每次来求自己的样子，警告道：你有本事下午就不要跟我一起回家。我点头，好啊。我说着走到自己的位置上坐了下来，似乎没有听清楚柳如烟在说什么似的，心里就答应了。陆景年同桌的王艳看到这一幕，直接站出来主持公道：不是，江小雨，你是怎么回事？只是让你买个药而已，你连药都买不来。你没看到陆景年身体不舒服吗？我冷冷地扫了他一眼。既然如此，你现在去买了就行了。王艳却理直气壮：这是你应该做的事情，为什么要我去？那我跟陆景年无亲无故，我为什么要买？王艳指着我：你是校花家里的佣人，这不是天经地义吗？提起这个，我看柳如烟问道：柳如烟，是你到处在外面说我是你家里的佣人吗？我把目光对准自己，柳如烟却心虚了一下。当然这些都是别人看他每天有豪车相送然后猜测的，只是他没有解释罢了。他不可能跟别人说他的父亲只是司机，而他是我家里司机的女儿，现在变成我在这里发神经。此时柳如烟走了过来，她跟我是同桌。没买药就算了，我一会儿自己去买。柳如烟想着我喜欢他，不愿意给陆景年买药也很正常。柳如烟看了我一眼，问：打的饭呢？要没买饭总买了吧？而且他听打饭的同学说，刚刚看到我打了2份饭。我淡定地道：吃了。你说什么？2份都吃了？看着柳如烟略有些激动的样子，我点了点头。前桌的同学听到这里都鄙夷地看向我：你是猪吧？2份都能吃完？他们习惯了捧柳如烟的臭脚，看不起我。以前考虑到他们都是柳如烟的朋友，我给他们面子，不想得罪柳如烟身边的任何一个人，希望他们为自己说好话。现在发现自己就是太惯着他们了。明明每次柳如烟请他们吃饭什么的都是花的我的钱。我平静地道：我花的自己的钱，别说吃2份了，
就算吃20份都是天经地义。前桌的同学听到我的话，脸都黑了下去，最后小声地道：“花自己的钱，你的钱都是校花家里给的吧？”可旁边的柳如烟已经生起了气，尤其是我竟然没给自己打饭，害得她连饭都没吃，火气更是忍不住上来了。她对着我道：“张小雨，这是你自找的，我希望你这次能多坚持2天。”说着，他就站了起来，拿上了自己的东西，对着陆景言的同桌王艳道：“我跟你换，你去和他做。”每次只要他不高兴了，就是这么惩罚我的，不愿意再跟我做同桌。毕竟让他和自己一起做是我之前求来的，他算是我的家教，他坐在我身边可以给我讲课补习。可现在想起来，柳如烟哪给我讲过什么课，每天只会使唤我。他似乎还以为这样能唬到我，我却并没有理他。柳如烟没吃上饭，陆景言又因为胃不舒服一直难受，他坐在一旁沉下了脸，看了一眼坐在窗边的我。这一次柳如烟真的是生气了，想着等我来道歉的时候，他会让我知道他的厉害。下午放学的时候，来接我的迈巴赫停在了门口，我出了校门后径直的走到车前，全校的人现在都知道我得罪了柳如烟，都等着看我的笑话。见我竟然厚着脸皮上车，都忍不住对我指指点点。不是连饭都不愿意给校花买吗？怎么好意思继续蹭别人家的车呢？只是一个佣人的儿子，不会把自己当主子了吧？柳校花都还没来，他也好意思上车？柳校花脾气就是太好了，要是我遇到这种不知道天高地厚的佣人的儿子，就该把人直接开除了。听着那些嘲讽的声音，我也懒得搭理他们，坐到车上后对着司机直接吩咐道：“开车。”司机看了一眼我，可是柳小姐还没来，再等等吧。有时候柳如烟会因为学生会的事来得晚，那时我都会等着。本来以为今天也要等很久，没想到一来我就要让自己开车，见司机没有听自己的命令，竟然还要替柳如烟说话，我不由觉得可笑。柳叔，我爸就我一个儿子，我们家哪里来的小姐？你跟柳如烟吵架了是不是？柳叔关心道。少爷放心，我回头会教训她的。不必了，赶紧开车，我不想跟她一路，以后也不想看到她。柳叔此时一脸的犹豫，并没有听我的话，他可太清楚我有多怕他女儿了。每次柳如烟说点什么，我都不敢反驳的，就算不听我的话，我也不会怎么样，顶多就是让柳如烟说我2句。想到我以后继承了家产，那些钱都是自己女儿的，司机现在已经不把自己当成了司机，提前在我面前摆起了公公的架子。你走不走？我皱起了眉。其实爸爸早就想把他开除了，因为听说他私下在赌博，父亲觉得这样一个人留在家里实在不放心。但那时候我脑子坏掉了，一直替他说话，想着他留下来的柳如烟才能够一起留在江家，就替他说了不少好话，还说他对自己特别好，他这个司机才留到现在。却没想到现在他竟然连自己这个主人的话都不听了。他们已经来了。看到出现在门口的柳如烟，柳叔赶紧下了车去。柳如烟扶着陆景年，两人一起走到车前，柳叔帮他打开车门，柳如烟就要扶陆景年上车。因为喜欢柳如烟，为了让他和自己一起回家，每次陆景年都是和我们一路的，司机要先送了陆景年才会将我们送回家。不止如此，早上还要大早就爬起来先去接陆景年。没等陆景年上车，我就出声：“不是说下午不跟我一起回吗？怎么还要坐我的车呀？”围观的同学看到这一幕都忍不住骂了起来：“江小雨怎么回事？这明明是校花的车吧？”“对啊，他竟然还不准小姐坐车。”大家你一言我一语。柳如烟望着我，神色有些僵硬，不明白今天我是哪里吃错了药，给我台阶也不下。你一定要这样吗？中午的事我决定原谅你，江小雨，你这样闹下去，我道：“我不用你原谅，你自己回吧，别跟我一路。”柳如烟脸上白一阵青一阵的，她也知道自己在大家眼里是富二代的人设，这时候如果不跟我搭一辆车，那她身份不就露馅了吗？她干脆伸手直接将我从车上拉了下来，然后让陆景年上了车。如烟，你别太过分了！我承认自己被他气到了，以前的很多事情我已经都记不得了，这回看到柳如烟的嘴脸，我也不知道自己之前是怎么忍下来，还觉得她很好。柳如烟没理会我，显然也不准备跟我讲道理，对着他霸道：“开车！”柳叔竟然直接将车开走了，我却被留在了原地。围观的人看到这一幕都忍不住笑了起来。干得好就该这样对他，真是太不讲道理了。我掏出了手机，这个手机是柳如烟的自己买的几百块的诺基亚，为了讨好她，我把生日时爸爸送自己的水果手机给了她，把她这个破手机拿了过来。那时候我觉得这样可以保护她的自尊心，现在看到这破手机觉得怪可笑的，但还是给爸爸打了电话。没过一会，刚刚开走的迈巴赫又回来了，车重新停在门口。柳叔从车上下来，看到我脸色有些难看。少爷，看他的样子，明显就是被骂过。把那2个人请下来，我不想跟他们搭同一辆车。柳叔看向车上的2人，柳如烟子已扶着陆景年下来了。陆景年也没想到这么一出，看着我脸色白了又白。江小雨，你看我不顺眼可以，但你没必要这样针对如烟啊。他对你一直挺好的吧？柳如烟一把拦住陆景年：“你别跟他说这些。”见2人都下来了，我这才上了车。临走前，我将车窗落下，笑着对着柳如烟摆了摆手。再见柳叔从镜子里看了一眼我，没想到我会做得这么绝，他忍不住开口道：“少爷，和人吵架是很正常的事情，你也别生气，回头我让柳如烟来给你道歉。只是他现在也没车，自己怕不是还要去坐公交车，等回家的时候不知道几点了。”大家都能坐，他做不得。柳叔，你是不是忘记谁给你发的工资了？你要是看我不顺眼，
不如直接辞职如何？既然在叫我做事，只是看上了他女儿，他就可以不把自己放在眼里吗？要不是给爸爸打电话，他今天还真把自己晾在那里了。柳叔听到我的话，吓得赶紧闭了嘴。回到家里，周婶看到我，少爷，你怎么一个人回来了？江少爷怎么没跟你一起？我道，以后我们家没有柳小姐。听到我说话，周婶愣了愣。什么时候我家少爷竟然清醒了？一直对柳如烟很好，搞得江家父女俩都有点分不清大小了。很多次周婶就想说了，但都不敢说，因为我会不高兴。这回听到我说这些话，周婶心里很是感动。她望着我，她是家里的佣人里面对自己最好，但以前因为她总管柳如烟的事，我反而看她不顺眼。后来柳如烟接管家里之后，周婶第一个就被赶走。想起过去的种种，如今再看到周婶，我眼眶酸酸的。我对着周婶道：“我先去楼上。”周婶道：“好，白家小姐过来了，我让她直接回去。”其实白宁斌经常来家里，但因为他是父亲给自己安排的人，我喜欢柳如烟，心里烦白宁斌烦得要死。每次他来，我连见都不见，直接就让人把他打发了，以至于到最后，我跟白宁斌也没见过几面。想到自己临走之前，是他的人送了自己去医院，而他竟然还记得自己是我未婚妻的事。我拦住了周婶：“我去见他，他在哪？”在后院跟大白在玩。我到了后院，看到白宁斌正在给大白喂食。这条狗是我自己要养的，但柳如烟说不喜欢狗，我就不再接近。没想到白宁斌竟然跟大白相处的还挺好。他这回穿着他学校的蓝色校服，明明是这么普通的校服，可他偏偏穿得这么好看。想到死前听人提到他，明明他这样条件好的人，却那么多年一直单身，我的眼眶红了。白宁斌摸完了大白，才抬起头看向我，见我站在门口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来的，他正要走过来，却又想起我那么讨厌自己，停下了脚步。江少爷，白宁斌长得好看，但个性沉稳，明明跟自己一样的年纪，但他看上去似乎已经像20多岁的样子。至于他的成绩，一直都是省级第一，他是柳如烟最看不惯的人。柳如烟一直说白宁斌是条件好，家里给了他很多学习资源，他才可以这么优秀。如果自己有他的条件，肯定不会比白宁斌差。每次看到白宁斌的成绩，柳如烟就很不舒服，以至于我也忍不住把白宁斌当成了敌人。可仔细想想，自己跟他从来没有什么过交集，他又哪里得罪过自己？这回见到他，我好不容易克制住自己的情绪，问道：“你找我有事吗？”白宁斌说：“过来看看你。”说完见我没出声，白宁斌识趣的道：“我知道你不想见我，我马上就走。”他本来也没觉得自己能见到我，只是想过来看看大白，却没想到我竟然愿意见自己，这对于他来说已经足够。我见他就要走，便开口问道：“要不要留下来吃晚饭？”听到这里，白宁斌一愣，诧异的看向我：“可以吗？”此时夕阳打在我身上，让我整个人多了几分亲和力。当然可以。这个时候柳如烟还没有回来，她要送陆景年回家。如果是换做以前，我肯定要等她回来才会开饭的。见我今天这么早就要吃饭，周婶有些意外。不等江少爷了，等他做什么？因为家里的佣人都习惯了我给柳如烟当舔狗，这回我不舔了，他们还不习惯了。周婶也并不多问。好，我这就去安排。对了，顺便通知柳叔，明天他不用再来了。周婶微愣了一下，随即就反应过来，毕竟主人的事情不能多问。好，解雇了柳如烟的父亲，我才在中餐厅里坐下来。白宁斌原本正在偷偷看我，这会见我坐下，又不自在的将目光移开旁边。没想到这时候的白宁斌竟然这么纯情，我都忍不住想要逗逗他。为什么不看我？很难看吗？我虽然成绩很差，但长得还行。如果不是后来被柳如烟那样坑我，我也不会落到那地步。白宁斌回目光道：“没有。”他望着我一脸淡定的样子，但如果认真看，能够看到他耳朵都红了。我笑了下，问道：“对了，听说你学习成绩一直很好。”面对我的热情，白宁斌还有些不习惯。还可以。你平时有没有什么靠谱的补课老师给我推荐推荐？毕竟指望柳如烟是不行了，这辈子我也不想再像上一世一样，以为父亲能护自己一辈子，连书都没有好好翻过。趁着现在还有机会，我要把成绩补起来。白宁斌资源好，如果是他推荐的老师，说不定有用。你要找补课老师，那个柳如烟，他之前就听说我有补课老师跟我是同学，所以柳如烟才一直住在我家里。他被解雇了，因为柳如烟根本看不起我，也根本不会有任何耐心给我补课，我给的那些钱全部都打水漂了。白宁斌却有些意外，见我很认真，不像开玩笑的样子，他便端起杯子喝了一口，掩饰着自己的紧张。我没有补课老师，都是自己学的，你要是不嫌弃，我可以每天过来给你补课。虽然他觉得我大概率不会同意，毕竟我之前连看都懒得看自己一眼，今天愿意留自己下来吃饭，他已经很意外了。谁知道听完我的话，我却是一脸的惊喜。真的？白宁斌受宠若惊的点头。只要你愿意，我可以。我开心道：当然没问题，只是怕耽误你的功课，你不是也要学习？没关系。白宁斌脸上虽然没有什么表情，但眼神却是很温柔。不影响。高中的课他早就学完了，而且有保送名额，但怕引起我反感，他没敢说。我道：那就谢谢你了，我成绩很差，你别嫌我笨就成。柳如烟的成绩也很好，但对我没有任何耐心，一样的题，只要讲一遍我听不懂，他就会骂我。本来我成绩还是中等，后来被他补着补着反倒退步了很多，搞得我完全没自信了。不会，那我以后放学就来你家找你。我们俩人吃着饭，见白宁斌很安静的样子，我拿起筷子就给他夹了菜，当自己家一样，不用客气。也就是在这时，送陆景年回家的柳如烟走了进来，他刚刚已经收到了父亲被辞退的消息，父亲把他骂了一顿，见我吃饭竟然没有等自己，桌上的菜全部都已经动过，他的脸立马沉了下来。我淡漠的看了他一眼，继续吃饭。柳如烟本来是想找我问问自己父亲的事情，结果看到白宁斌在这里，他便不悦的问道：他怎么在这？以前的我为了讨好他，我从来不跟其他女生走得很近，白宁斌每次过来，我也是看都不看就直接把人赶走，却没想到我现在竟然把人留下来吃饭。我道：他是我的客人，你有意见？柳如烟只好坐了下来，望着我。你特地把他叫过来陪你，就是为了气我是吗？他明知道自己不喜欢白宁斌，每次竞赛只要有白宁斌在第一的
的位置，就不要想白宁冰坐在旁边没有说话。我看向柳如烟道：你想多了，柳如烟你没那么重要。以前我觉得这个女人就是我的天，我所有的一切都要围着她转，但重来一次，我现在看到她只有厌恶和嫌弃。继续喜欢这种人只会让我的人生陷入无尽的深渊。如果你觉得你跟其他女生在一起就能够让我生气，江小雨，那你可真是想太多了。见到你和别人亲密，我还巴不得呢，免得你一天就知道来烦我。说完后便直接上楼回到自己的房间。我无语了。柳如烟一走，我能够看到对面白宁冰的眼神变得复杂了起来。我解释道：你不要听他瞎说，他不会因为这个就生气了吧？我心里有些没底。令我意外的，白宁冰对此却一言不发，他的态度显得有些冷淡。吃完饭，我送白宁冰出门，望着他道：路上小心点好。他走了也没有多跟我说什么话，话很少的样子。我回到家里，柳如烟从楼梯上走了下来，她已经脱了校服，上只穿着短袖衬衫。虽然她后来做了很多恶事，但这张脸确实生得不错，看起来温柔文静的样子。以前我就是被她这副模样骗了。此刻柳如烟对着我道：你为什么要把我爸给开除？刚刚这些话她没在旁人面前说，这是因为她不想让大家知道，其实她不过是江家司机的女儿，在白宁冰面前闹起来会让她很没有面子。我无语道：我开除一个司机需要跟你解释。那是我爸。柳如烟说道：今天的事情都是我让他做的，跟他无关。你有本事就冲着我来，那就干脆把我开除吧。一提到开除，我立马觉得精神焕发。我盯着柳如烟：行，没问题。你刚才说了什么呢？柳如烟惊讶地盯着我，我道：你不是一直就觉得我笨？既然如此，那以后就算了吧。你从我家里搬出去，我会找别的家教。自从你开始给我补课以来，我的成绩反而越来越糟。我觉得你配不上我给你那么高的薪水。柳如烟以为我只是和她开玩笑，可没想到我如今真的要把她开除，不让她当我的家教。你学习成绩不好，是因为你实在太笨，跟不上同样的题。我给陆景年讲一遍，他马上就理解了。你呢？你笨得跟猪一样，这也怪我。你就算换成其他老师也是一样的，没有人能教会你更多，这完全是你自己的问题。我见他这时候还在找我的原因，你从家里搬出去吧。江小雨，柳如烟拧紧了眉，现在你可还是个学生呢，心思应该放在学习上。你一整天就只想着和我谈恋爱，难怪成绩会差。你到底在说些什么？柳如烟冷哼了一声，你这些小把戏，不就是因为嫉妒我跟陆景言关系好吗？因为我不愿与你谈恋爱，所以你心情就不好了。但是目前我只想专心学习，争取考上一所优秀的大学。我不像你，就算不用上学，家里的钱依然绰绰有余，所以我现在不可能跟你在一起。我注视着面前的女人，心中有些震撼，过了几秒反应过来，谁让你跟我在一起了？不是柳如烟，你到底是哪里来的自信？真的觉得我会跟你在一起吗？明明我不看上你，你就什么也不是。柳如烟只当我是在嘴硬，你怎么想随便你，不过我必须提醒你，你下次再留白宁冰在家里吃饭，可别怪我不搭理你哦。他说完便径直回了自己的房，然后把门重重关上，脸还挺大的，他当这是他自己家呢。我回到房间，随后我给周婶拨了电话，我吩咐道：周婶，明天把柳如烟的物品从房间里搬出去，我家里容不下这么一个想踩在我头上的人。然后要了白宁冰的手机号存在手机里，顺便给他发了个消息：你到家了吗？但他并没有回复。早上我起来，因为不用再去接陆景年，所以我可以睡到自然醒。我本以为柳如烟已经离开了，没想到起床后看到他坐在餐桌前等我。我找了个地方坐下来，开始享用我的早餐。每天为了赶去接陆景年，我几乎没有在家里好好吃过早餐。此时看到柳如烟在这里等我，我抬起头注视着她那嘴硬的神情，直到现在她似乎还在把我当成傻瓜。吃完早餐我走了出来，柳如烟则紧紧跟在我身后。司机已经换成了另一个人，主动帮我打开车门。我坐上车，柳如烟跟着坐了上来。我看着她说道：柳校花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不是说不跟我一路了吗？你昨天说的话我可是记得清清楚楚。柳如烟抿紧唇并不说话。要不是父亲非要让我哄你，我才不会哄你。不就是家里有点钱，喜欢仗势欺人，有什么了不起？可他父亲还需要这份工作，我懒得在这里跟他浪费时间，让司机开车。两人到了学校门口，我从车上下来，柳如烟跟在我身后。以前他们来的时候都是带陆景年一起的，今天陆景年自己坐公交车来的。看到柳如烟，他赶紧走了过来。陆景年的目光落在我身上，昨天我闹了一出，他也看不懂，一个佣人的儿子竟然敢对柳如烟那么嚣张。看见柳如烟和我一块去上学，他问道：你俩和好了？对此我并没有理会他们，直接朝里面走去。柳如烟则注视着我的背影，见我完全不懂他小雨蹙起了眉头，朝陆景年说道：我跟他没有什么好计较的。陆景年道：不管怎么样，让一个佣人的儿子这样欺负到你头上来，你脾气也太好了。现在人人都在议论江小雨才是大少爷呢。柳如烟说道：无需在意他们的看法，我爸爸跟江小雨的关系挺不错，他让我多照顾照顾江小雨，我也不能不管他吧。好吧，见他是因为父亲的事情才这样，陆景年心中稍微松了一口气。我到了教室，王艳早已在这，他占着位置不让我进去。我道：让开。王艳朝我看了一眼，开口说道：你也太不要脸了，昨天居然直接把柳校花和陆景年都在那，自己却让司机把车开走了。我注视着王艳，轻笑了一声：我自己的车，我有不让别人搭车的权利，用得着你管？你是哪位？看我这个理直气壮的样子，大家都不禁感到好奇。你是说那辆迈巴赫是你们家的？不然呢？我淡淡的看了一眼说话的人，
王艳却轻轻笑了出来。就你这小子，江小雨，你是什么人？我们一清二楚。你现在还想在这里装大少爷？你真的有那个资格吗？听说那个司机可是你爸，你们家里都在江家打工。柳校花人好，才不跟你计较的，要不然他早就把你扫地出门了。但你这个人做人也别太得寸进尺了。王艳跟陆景年关系好，陆景年又跟柳如烟经常在一起。听他这么一说，大家纷纷信了他的话。柳如烟与陆景年已经现身于教室门口。柳如烟的表情显得有些生硬，因为王艳所说的那些话，实际上并不是在指责我，而是在骂他。他走了过来，对着王艳道：“回你的位置上去。”王艳无奈地瞥了一眼柳如烟，她明显感受到柳如烟的不满，只好把自己的东西挪走了。柳如烟再次坐到了我旁边，面对她的这一行为，我也没有多加理会，毕竟我对她的举动并不在意。她是老师跟前的红人，人际关系那是相当不错，换位置别人也不会说她。王艳坐在陆景年的旁边，心里有些不太服气，对着陆景年道：“陆景年，柳校花这是什么意思？江小雨都骑在他头上了，他还这么护着，江小雨现在还搬过去和他一起住。”陆景年道：“他爸爸让他好好照顾江小雨，没有别的意思，你别想多了。”原来是因为这样。王艳道：“我就说江小雨怎么这样，他还说那车是他们家的呢。柳如烟自己用的手机一看就很贵，陆景年的礼物也不便宜，再看江小雨用的手机跟我用的差不多，居然还想着伪装成富家公子，谁信呢？”我坐在位置上偷偷看了一眼手机，白宁冰终于回了我一条消息，就是一个N字，看上去真是冷漠无比，不禁想起他昨天对自己的态度非常友好，可是回去之后他的态度却变得冷淡了，明明昨晚发的消息现在才回复。此时柳如烟正好坐在一旁，见我正在看消息，而备注依旧是白宁冰，他不禁皱了皱眉头，明明哪里都没变，可是从昨天起他感到我似乎变成了另一个人。我掏出手机给白宁冰发了一条信息：“那你下午补课还来吗？”白宁冰又只回复了一个字“他肯来就行”，我也没再管这件事情。我上课无比的认真。中午陆景年过来和柳如烟一同下楼去吃饭，柳如烟不自觉地瞥了我一眼，对我问道：“你不去吃饭？”我今天的认真程度让柳如烟觉得神奇，上课竟然也没有打瞌睡。此刻我还在仔细整理我的笔记，笑话我每天脑子里都只有他，竟然也有认真学习的时候。见我下课了还在忙，柳如烟不禁好奇地问了一句，我却好像根本没听见他说话似的，直接无视了他。陆景年看了一眼柳如烟道：“江小雨不去，我们自己去吧，一会儿给他带上来。”不用。我拒绝了陆景年的好意。陆景年是个好人，至少在大家眼里他一直都是，因此即使别人在背后嘲笑他，陆景年对待自己的心态依然乐观积极。可我可不想欠别人什么人情，我妥善地整理好自己的物品，然后我站起了身，没有跟他们一起下了楼。陆景年跟在柳如烟身边道：“他怎么回事也不理你，你到底哪里得罪他了？”柳如烟也纳闷，她同样想搞明白，平时对我再怎么冷漠，我总会像小哈巴狗那样贴上去。然而从昨天开始，明明他什么也没做，可我依然是这样的状态，这真让人感到困惑。陆景年道：“对了，周末你生日宴会要不要请他？这周正好是柳如烟的生日，柳如烟去年过生日是在皇庭酒店过的，我订好酒店，然后安排好所有的一切，让柳如烟邀请班上的同学，一晚上能花费几十万，去过的同学都对此赞不绝口。我觉得参加柳如烟的生日派对是一种荣幸，这次自然也是一样。早在前几天我就已经把所有的事情妥善安排好了，如果我没有说要解雇他，柳如烟这回也不会觉得有什么。但我昨天说了那些话之后，今天又是一副冷淡的模样，让他忍不住会多想，如果我不去的话，那他生日还办吗？看得我已经走远了背影，柳如烟忍不住在心里安慰自己，算了，我担心什么？他肯定会来的，他还能连我的生日都不管，或许他故意这么冷淡我，就是为了给我一个惊喜。想到这，他的心情稍微放松了些，对着陆景年道：“他肯定会来的。”陆景年道：“也是，你每次生日他都在的。”下午柳如烟跟陆景年有校庆节目的排练，我并没有等他，直接就回了家。白宁冰已经到了，我一回来他和大白就一起过来迎接我，看到他出现在眼前，我笑了起来。或许是因为前世的情缘，因此现在我总觉得与他相见的每一次都是如此珍贵与难得。看到我脸上的笑容，白宁冰愣了一下，他已经习惯了我那任性而冷漠的模样。最近我热情洋溢，这让他总是有点害羞，不敢直视我。我看着他笑着说：“你这么早就来了，那我们直接去书房吧。”我于是带着白宁冰走上了楼。今天我上课的时候，正好发现有很多听不懂的地方，我想可以向你请教一下。两个人在书房坐了下来。以前我旁边那个位置本来是柳如烟的，不过柳如烟就算坐在这里，也从来不会给我认真讲课，甚至还会觉得是我耽误了他学习。白宁冰在我旁边坐了下来，他拿来了2张试卷，想先了解一下我现在的水平。我认真的把试卷做完，然后递给了他。白宁冰默默拿着试卷，静静的看了片刻。我有些惭愧，抱歉，我真的很笨。不是你的问题，白宁冰说道，只是学习的方法不太恰当，我先帮你补习基础，可以吧？我点头答应。白宁冰在授课时始终低着头，也不看我，很认真的在讲，但是他的解题思路对我来说却是无比的通俗易懂，很多我本来想不通的东西被他这么一说，竟然轻松就明白了。白宁冰讲了好一阵，感觉到有些口渴，他刚抬起头来，就察觉到我正注视着他，他有些不自在的咽了下口水，然后把视线转向了题目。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了吗？我就是觉得你对我挺有耐心的，不过在手机上怎么那么高冷，从头到尾就回我2个字，是不是因为我和柳如烟的事对我有意见？白宁冰否认道，
没有，昨天我家里人过来了，所以比较忙，也没能及时回复你的信息。等我看到的时候，已经是早上了。如果你有任何事需要帮忙，随时可以给我拨打电话。就在两人忙碌的时候，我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我赶紧接听了电话。电话那头传来柳如烟的声音：江小雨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我又怎么了？听到他那带着指责的语气，我完全不明白自己到底哪里惹到他了。柳如烟说道：你居然让他们把我的东西全都扔掉。我忍不住扫了一眼白宁冰，也没瞒着他，直接对着柳如烟道：我昨天就跟你说了，你被解雇了。既然如此，你就没有再留在我家里的理由了，不是吗？我还在上课，你别来烦我。说完，我直接把电话挂了。柳如烟站在门前，看着自己的行李被一股脑扔了出来，很不敢相信这是我能做出来的事。我真的要赶他走。我挂了电话，对白宁冰说道：咱们继续吧。白宁冰回应了一声。没过一会，忽然书房的门被推开了，柳如烟站在了门口，她因为愤怒面色变得十分阴沉，目光一落在我和白宁冰身上，她的眼神中露出一丝轻蔑。我见她出现在这里，站起身来问道：你来干嘛？不是不喜欢我吗？不是看不上我吗？现在倒是开始死缠烂打。柳如烟走了上前质问的语气：江小雨，你这样侮辱我，觉得这很有趣吗？白宁冰也跟着站了起来，她本能的站在我面前保护我。羞辱你？我见柳如烟如此气愤，反驳道：你是不是弄错了？我怎么羞辱你了？柳如烟，真正被羞辱的人是我吧？你生活的一切费用都是我在负责，那你和陆景年每天黏在一起，我就像个仆人一样跟在你们身后，我为你们服务，却还得忍受你的冷漠，难道这些不叫羞辱吗？现在我不过是要收回给他的一切，在他看来这却成了对他的羞辱。柳如烟小雨抿紧了嘴唇看着我：你不要觉得你找个人来就能胁迫我跟你做什么，我是不可能喜欢你，也不可能跟你谈恋爱的，我毫不犹豫地告诉你。他说完后就转身离开了，结果还撞上了门。我打开窗户发出一声响，目睹他下楼之后拿上他的行李，然后毫不犹豫地离开了，走得还挺干脆的。柳如烟在我面前一直都是很骄傲的那种，虽然家里贫穷，但是一身傲骨，不论我对他多么好，他绝对不会屈服于金钱的诱惑。我以前就是看上了他这一点，而如今回想起来真的觉得可笑。白宁冰看到我站在窗前提醒道：江小雨。我回过头看到白宁冰还在这。抱歉，我们继续。白宁冰看向我：要不我先回去，我看你心情不太好。没有啊，我心情挺好的。我只是想起上一世，想起自己做过的一些傻事，倒并不是在为柳如烟难过。看到柳如烟的样子，我心里其实还蛮开心的，因为至少我现在不用为自己的未来感到焦虑。远离柳如烟，我这一世不会再染上病，也不会再落得那样的下场了吧。白宁冰说：我先回去吧。他说完就要走出门，我上前一步拽住了他的手。白宁冰一愣，他转过头来盯着我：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但我不傻看得出来他有点不太高兴。每当柳如烟一到场说完那些话之后，白宁冰就会下意识想要和我拉开距离。之前我跟柳如烟的关系非常亲密，我从未掩饰我对柳如烟的喜欢，恐怕所有人甚至白宁冰都这么认为，他们都觉得我心里喜欢柳如烟。当然的确曾经我也真的喜欢过她，如果不是有前世那样悲惨的下场，我恐怕永远都无法觉醒。这回见白宁冰看着自己，我松了手。周六你有时间吗？我想去皇庭酒店吃饭，要不要一起去呢？皇庭酒店的菜品非常美味，上辈子当了饿死鬼，我现在只想好好享受享受。如果是以前我绝对会带上柳如烟，但现在我更想把白宁冰叫上，反正她是我父亲安排的结婚对象，只要我不做的话，毕业之后我很大可能是要娶白宁冰的。我以前还觉得爸爸不尊重我，可是现在回想起来，他长得不比柳如烟差，再加上她既漂亮又有良好的家境，他看上我占便宜的人好像是我吧。白宁冰说道：你不跟他一起？他提到的人是柳如烟。我反问道：所以你很希望我跟他在一起吗？你希望我像以前一样躲着你？当然不是。白宁冰毫不留情地反驳。我说：那就这样定了，周六见。周六的下午，我到达的时候有点晚，进门时我在门口发现了不少老朋友，他们一个个都穿得光鲜亮丽的样子。见到我出现，作为陆景年好朋友的王艳看到我，忍不住笑了一声：江小雨，你竟然还有脸出现在这？我不解地皱起了眉头。我为什么就不能来呢？皇庭酒店的老板跟我的爸爸是很好的朋友，我是这里的超级 VIP， 什么时候想来都可以。我倒是想知道为什么我不能来了。王艳冷笑一声：这2天在学校，柳校花都没有搭理过你，现在她过生日，你还好意思厚着脸皮来呢？柳如烟过生日啊？对了，今天就是她的生日。我最近都在上课，也没想这件事情，要不是他们提醒我都快忘记了。我之前就跟皇庭酒店的人打过招呼，今年是柳如烟18岁的生日，她18岁生日那一年，我给她在皇庭酒店大办特办，风光无比。却也是这一天，我知道了陆景年跟柳如烟谈恋爱的事情。我去质问她，她却是一脸理直气壮的样子。我跟陆景年相互喜欢，为什么不能在一起？江小雨，你能不能不要总是管我的事？后来我生气不理她，最终我们冷战了整整2天。可是我仍然忍不住先去和她道歉了。也正是从她的生日那天开始，后面他们俩更是明目张胆的在我面前交往。后来我没有办法了，于是恳求柳如烟和我在一起，为了能让她嫁给我，甚至干出了把父亲留给我的公司都交了出去这种蠢事。此刻望着眼前热闹的场景，我没想理他们。柳如烟在酒店的所有一切都是我安排的，自然消费也是我负责。如今回过神来，我已经不再理会她了，她竟然还敢带着他们来这里消费，我倒是好奇一会她要怎么收场。我没理会同学的嘲讽，径直走进了电梯。我跟白宁冰的位置已经定好了，也不知道她到了没有。一走出电梯就瞥见柳如烟正和陆景
景年热聊，他一眼就注意到了我的到来。柳如烟的目光瞬间锁定了我，他笑着说：“我早就知道你会出现，还以为你真的不会到呢。”柳如烟朝我走了过来，她带着些许得意调侃我说：“不是说不会来吗？哼，你不要以为你来了，我就会原谅你之前做的事情。江小雨，我还在生气。”她每回都是这样，总是用她的愤怒来逼我妥协。我朝她望去，嘴角小雨上扬。你有事？柳如烟道：“你不是来参加我生日的。”我为什么要给你过生日？你不是也没邀请我吗？那么多同学给你过生日，应该不差我一个吧？江小雨，你什么意思？柳如烟有些烦躁地看着我，到现在我还在嘴硬，就连过生日也不想让她碰到，非要惹她生气才行。就在这时，餐厅的经理朝我走了过来，对着我道：“江少，白宁冰到了吗？”我一问，经理点了点头，他已经到了，请帮我带路，谢谢。好。经理就要带着我去找白宁冰，柳如烟却跟在了我身后。江小雨，你闹够了吗？我竟然还要找白宁冰，是他脾气太好了吗？我看了他一眼，我没闹，闹的是你吧？你不让我缠着你，觉得我很烦，我现在不缠着你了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男朋友还在等着你呢。我说着看了一眼想要跟上，似乎又觉得不太妥当的陆景年。陆景年也从来没见过柳如烟对我这么主动的样子。当然我知道柳如烟这么主动是为了什么，她不是不舍得我，而是舍不得我口袋里的钞票。以前她明明不喜欢我，却心安理得的享受我给的一切，嘴巴上拒绝收我的东西，却收得很开心。现在我不理她了，她却慌了。毕竟铺垫了这么久的生日宴会，怎么能够草草收场？柳如烟说：“如果你是因为我跟陆景年的关系，我可以离他远一点。这样的话，你能不能别再闹了呢？”破天荒的他竟然选择了退后一步，足以见得他有多舍不得这个生日宴会。也是如果他不爱面子，就不会在学校立富家千金的人设，更不会邀请那么多人来参加他的生日宴会。原来他也害怕丢脸了。见过了柳如烟那副清冷高贵的样子，如今却看到他为了一个生日派对而妥协，我觉得这个事情蛮有意思的。我也点头示意。我知道你今天庆祝生日，也不好扫了大家的心，对吧？说完，我转头看向经理。我之前在你们的餐厅预定了一个翡翠厅，使用的是柳如烟这个名字。经理翻看了一下道：“是的，江少。既然今天是柳同学的生日，那这个厅就给他用吧。”我说完看向柳如烟道：“这样可以了吧？”柳如烟见我松了口，也松了一口气，她望着我道：“你做这一切，果然是为了让我跟陆景年分开，你就是见不得我们在一起。”你想多了，你跟谁在一起，我根本不在意你。柳如烟，等时间长了你就会明白，没了我江小雨，你什么都不是。经理静静站在一旁，我说这种话让柳如烟很没有面子。我懒得理你。他果断转身离开了。经理朝我看了一眼，那我让人把翡翠厅那边安排好。我点头。不过所有费用记得让他自己买了再走，没买单之前一个都不许走。好的，江少。安排好一切，我才去找白宁冰。柳如烟回到陆景年身边，陆景年见他黑着张脸问道：“怎么样了？你们在聊什么？”柳如烟道：“没聊什么特别的。”他瞥了一眼眼前温柔贴心的陆景年，让自己跟陆景年分手想的还挺美。等今天生日宴会结束之后，他再也不会跟我有半点关系，绝对不会再给我一个好脸色。白宁冰今天没穿校服，穿了条裙子，虽然款式十分简单，可是她穿在身上却显得格外有气质。当我走进来的时候，她正专注地翻阅菜单，突然她听见了声音，随后她抬起头来与我对视，我露出了笑容。等很久了。没有，我也是刚到。白宁冰正在注视着我。今天我穿了一件 T 恤，看起来颇显阳光帅气，只是我有些瘦，我自然的就坐到了他旁边。白宁冰没猜到我会和他这么近，有些不自在。位置很多，我明明可以坐别处，我当时没有察觉到他的不自在，问道：“你点菜了吗？”还没，正在看。我看看。我凑过来就着他的手看起了菜单。白宁冰已经看不下去菜单了，一直在注意我，也不知道我用的什么洗发水，香香的是那种很清新的味道，并不觉得腻。我想吃点重口的，这样似乎会提醒自己还活着。那些吃不饱穿不暖睡也睡不好的病痛日子对我来说是种折磨，即使现在重生了，有时候也会梦到自己又回到了前世。吃得太辣，我用手扇了扇。我轻轻端起西瓜汁喝了一口。白宁冰朝我问道：“你喜欢吃辣吗？”还行。抬起头望向他。你呢？我也喜欢。他很配合的说着，拿起筷子夹了一些菜，在自己的包厢里，服务员就在旁边待命。没过一会，黄庭的老板走进来了，他叫周野。看到他，我礼貌地道：“周叔叔。”周野望着我，扬起了嘴角道：“江小雨也在场呀。”他这么一说，我立刻明白他并不是来找自己。果然，周野走向一旁的白宁冰，他礼貌地称呼道：“白小姐，欢迎你来我们酒店用餐，有什么招呼不周的地方，你可以跟我说。”他跟我的父亲走得近，才知道白宁冰的身份。一般人根本不知道白宁冰的底细，也不知道京城白家的小千金就藏在云城。白宁冰应了一声，然后就继续吃饭。他很冷漠，我本来觉得他是个热情的人，这回见到了才发现白宁冰都不爱跟别人说话的。周野在旁边站了一会，亲自给他倒水，他也不说话，那种生人勿近的感觉几乎在整个包厢里蔓延。最后周野不得不识趣地说：“那我就先失陪了，请你们慢慢享用。”等一下，周叔叔。我把他叫住了。周野听到这个声音，他停下了脚步，随后又折回来了。江少还有什么吩咐？他笑起来很热情，看上去就是一个很温暖的人，所以我对他一直有好感。只不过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上一世皇庭酒店在柳如烟生日宴会的第3天就突然发生了火灾，原因是厨房的消防措施不到位，起火之后发现它的灭火器根本不能用，那场火灾甚至还造成了人员伤亡。正因如此，皇庭酒店原本是云城最牛的酒店，却在那次的事情之后一蹶不振。听说周爷也因此事而病倒了。我望着周野问道：“你们酒店的消防没有问题吧？”
见我突然问起这事，周爷有些意外的看着我。江少怎么突然关心起这个？我只是觉得不如还是请人好好检查一下吧，尤其是厨房那一块。放心吧，周也说道，我们酒店的消防非常完美，绝对不会出现任何问题，我们会对客人负责的。我静静地望着他，周叔叔，要不您亲自去检查一下？见我如此坚持，周野的脸上也流露出些许不满，盯着我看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呢？江少，难道您不信我说的话吗？我和你爸爸是好友关系，我人品怎么样，你爸爸很清楚，我做生意都是很良心的，你这样是怀疑我的人品。我跟他儿子差不多大，在他的眼里我不过是个孩子，哪里懂这些。白宁冰开口道，既然他这么说了，不妨去瞧一瞧吧。周野走进来的时候，白宁冰就再也没有对他说过话。他问什么，他总是简短回应一两句。不过他此刻也是这样说，周野很给他面子。好，我这就去。白宁冰很沉稳，再加上他身份摆在这里，虽然他其实跟我年纪相差无几，可是他所说的话似乎更让人信服一些。当周野离开后，我不禁惊讶地望向白宁冰。为什么帮我？我只是提出了这个要求，因为我确实知道很多。然而从白宁冰的视角来看，他应该对这些一无所知。白宁冰听到我的话说，你既然开口了，帮你不是应该的。你就不怕我是乱说的？那又有什么关系？白宁冰说道，就算开个玩笑，也不至于有太大问题，只是让他跑一趟。他在说这些事显得相当平静，但我注视着他，心中却涌起无比的温暖，仿佛被人深深信任的那种感觉。我回想起被诊断出艾滋病的那一刻，没有人愿意相信我是一名受害者，他们都说是我在外面乱来。倘若我真的乱来了，我也就认了。每个人都在指责我，他们对我充满厌恶，甚至我自己也开始讨厌自己，却没想到是柳如烟故意让人拿艾滋病患者用过的针头给我用，他想以此为借口不跟我结婚。只有陷害你的人才知道你有多冤枉。我和白宁冰吃饭吃了很久，吃完了也没有走让餐厅上甜点，我还带了作业过来，顺便把作业写了。白宁冰也可以顺便跟我讲题。两个人一直留到了晚上。柳如烟的生日宴会结束，他们准备要走的时候，所有人都被留了下来，因为柳如烟没有买单。柳如烟给我拨了个电话，第一遍我没接，白宁冰坐在一旁注视着我，不接。我道，我知道是谁打的。我也没管，直到柳如烟又打了2个电话我才接。江小雨，你什么意思？电话那边柳如烟的声音透着满腔怒，她越是愤怒，我的心情就越加愉悦。虽然说不想跟她来往了，但上一世的仇还是要报的，否则那口气我可咽不下去。我扬起嘴角道，柳校花，这是怎么了？发这么大的火？你过来把单买了。柳如烟压低了声音，你不要惹麻烦。她本来想着等生日宴会结束，她走了之后跟我就不会再来往了，但没想到我竟然在这里等着她。现在她没钱买单，所有人都被留下来，大家都等着她。我说，好奇怪啊，你过生日我又没有去，怎么还让我买单？要不你让同学们跟你 AA， 大家凑一凑把钱给了，反正他们对你都挺好的，你们的关系也是挺不错的，还常常请他们吃饭。我之前每个月都会给柳如烟10几万的零花钱，柳如烟也拿得理直气壮，她认为她赚的补课钱都是她应得的，她也很大方，时不时就请大家一起吃饭。大家都觉得柳如烟是大款，也愿意跟她走得近，可是她用的却是我的钱。柳如烟道，江小雨，你一定要这样吗？你到底要我怎么样才能过来把单买了？我说，求人的话至少得有求人的态度吧，你说呢？隔着电话我听到柳如烟很不服气的呼出了一口气，我不像以前一样无条件舔她了，她当然很生气。我扬起嘴角，不愿意啊，那算了，我挂了。求你。柳如烟拿着手机咬紧了牙，他们现在被酒店的人拦住了，根本走不了。我挂了电话站了起来，然后对着白宁冰说，我出去一下。一路走到翡翠厅，此时参加生日宴会的同学们都在里面，他们依旧停留在此地，所有人都在盯着柳如烟付账，气氛瞬间变得十分尴尬，走又走不了。柳如烟只能无奈地待在这里迎接大家的目光。就在我出现时，经理走了过来，他礼貌地称呼我道，江少。我看着这一圈的人们一个个打扮的真是貌美如花，下午都是看不起我的样子，这回大家倒是没那份嚣张气了，毕竟没有什么比困在这里拿不出钱更丢脸的事情。我笑着道，大家这是怎么了？这不是柳校花的生日派对吗？看起来不怎么开心啊。我特意打量着柳如烟，她的神情比任何人都要阴沉。陆景年则站在一旁，也不知道是个什么情况。经理解释道，这位柳小姐没有买单，我只是让他们把单买了。我从容的道，这样啊，多大点事，没必要搞成这样，他们都是我同学，今晚的单我来买。我说完把自己的卡递了出去，经理接过卡去刷卡了，其他人看向我的神情变得复杂了起来。柳如烟在庆祝生日，她竟让我过来付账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她自己不可以付款吗？柳如烟感觉自己的脸都热了起来，她望着我，难怪我怎么这么轻易过来了，原来我的目的是为了让她丢脸，让所有人都知道她是个穷鬼，要靠我给钱。明明拿钱买单的事情我自己低调就处理了，可现在却弄得如此张扬，还非得在大家面前刷卡，这个男人真的是疯了。不一会经理便刷完了信用卡，然后他把卡和账单递给了我。江少，刷完了，这是账单。我对了一下账单，故意说出了上面的数字。86万了，柳如烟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今年你生日，这个单我就帮你买了，但没有下次了。我说完瞥了眼陆景年，陆景年就在我身旁站着，一张脸已经开始泛起了灰白的色泽。什么情况？柳如烟的钱都是江小雨给的，她不是富家千金吗？眼前的画面对大家来说实在是过于打脸。王艳站了出来，对着我道：“江小雨，你开什么玩笑？柳如烟的钱放在你那里就成你的了，你只是他们家佣人的孩子，帮他看管一下，你到底在得意些什么呢？你家钱是给佣人保管的。”我看向了王艳，轻轻一笑。既然你说我是柳如烟家里的佣人的儿子，那我现在就告诉你我不是。他的父亲是我家的司机，那天在学校门口，他把我扔下，载了柳如烟和陆景年走，现在已经被开除了。如果你们不相信的话，不妨去
去问问柳如烟。说完，我朝柳如烟看去。柳校花，你说呢？他瞪着我，眼里都是不甘心。长这么大，就算他再穷，也从来没受过这种羞辱。现在所有人都在看他的笑话，但偏偏他这回又不能说什么。毕竟我很有可能把钱退了，然后再把他留在这里。他没有理我，转身走了出去。陆景年目睹了这一切，随即也跟着走出去。眼前的情景实在让人难以忍受，但他又不能不走。可是他完全没预料到，他居然是司机的女儿。那么他之前为什么要假装成富家千金呢？等到两人都离开之后，我瞥了一眼在场的所有人，没什么事，大家就可以解散了。回家的路上要多加注意哦。时间也不早了，众人先后离开翡翠厅，目送他们离开，我才从翡翠厅走了出来。经理陪伴着我走向大门，把我送到了电梯的门口。此时白宁冰也正好过来了，两人一起进了电梯。这回我也没说话，很是安静。刚刚虽然在众人面前算是澄清了我的身份，但我心里却并没有多开心。相较于这些年我经历的苦楚，只是给柳如烟这点惩罚真的无法消解我心中的愤恨。白宁冰见我一直沉默不语，也没有打扰。两人到达了楼下，却看到周爷也在。见到我，他立刻朝我走过来。江小雨，这次他的目标不再是白宁冰，而是我。我礼貌的道：“周叔叔。”周也握住我的手。江小雨，太感谢你了，要不是你，我们酒店就出大事了。我刚刚去亲自检查了，才发现很多问题都是我表弟办事不力，我已经把他赶回家去了。我放心下来。应该的。周也好奇的问道：“你是怎么知道我们酒店消防有问题？”这个问题倒让我愣住了，我只好随便找了个借口来应对。昨晚做梦梦到的。周也听到我的话，不由自主的笑了出来。好吧，我也不问了。对了，我让人给两位准备了一些礼物。他说着就让旁的助理将礼物拿了过来，用袋子装着的2份小礼物。感谢你，以后有什么用得着尽管找我。这个恩情他心里自然铭记。周也将我们送出门，白家的车已经过来了。我坐在车上望着窗外，这个点路上的行人已经不多了，车倒是还不少，有一点堵车。记得我和白宁冰在一起的时候话都很多，这回却格外的安静。白宁冰也没有吵我，只是想起我竟然能够预判到皇庭酒店的消防有问题，照理说我不应该比周也更了解他们酒店的事。至于翡翠厅的事，他也听说了。今天正是柳如烟的生日，我并没有去陪伴她，而是一直在跟自己在一起。这也就算了，最后竟然还让柳如烟那么尴尬，我真是想跟柳如烟彻底崩了。那我现在露出来的失落的神情又是因为什么？事实上我只忧伤了一小会就没有再难过了，因为我知道自己现在重生了，一切都还有重来的可能。只要我不再像前世一样犯错，很多事情都还来得及。因此我很快就感到困倦。最近每天都在认真上学，确实让人感觉特别累，我有一种睡不醒的感觉。这会已经犯困了，没一会我就凑了过来，靠在白宁冰身上睡着了。白宁冰瞬间不敢动弹，到江家时白宁冰的手已经有些酸了，他也不敢换姿势，怕把我弄醒了，只能一直保持这个状态。小姐到了。白宁冰看了眼外面，随后目光落在我白皙的脸上，犹豫着是否要把我叫醒。这个时候司机已经先下车了，在外头等着。白宁冰却一直没有叫我，我感到车子停下来了，醒了过来，瞥了一眼窗外。当我意识到自己已回到家中，这时才抬起目光望向白宁冰，只见他静静地坐在那里，连看都不敢看我一眼。我轻轻地揉了揉有些发酸的脖子，把身子坐直。已经到了。白宁冰点头回应。那你为什么不叫我呢？看到你睡得那么香。他说话的时候脸上永远都是没什么表情的样子。我看着他，发现他的耳朵泛红，想起他一向很纯情，但没想到他能纯情到这地步。白宁冰听到我叫自己名字，他看向我，我问他，你是不是对我感到害怕？白宁冰道，没有。可是你为什么不爱看我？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好像很讨厌我的样子。白宁冰轻咳了一声，我只是不习惯跟别人这么近，你是第一个。我听到他的话不由得笑了出来。那你为什么不让我离你远一点？白宁冰听到我的话，像是为了证明自己没有被我牵着走，开口问道，你跟柳如烟为什么分开？你不是很喜欢她吗？一提到这个话题，我愣了一下，望着前面空无一人的街道，只是发现自己不喜欢她了，没什么，我回去了。我刚从车里走了出来，就在这时江家的大门缓缓打开了，爸爸江庆明走到了门口，一看到老爸，我的眼前顿时一亮。爸，您终于回来了。江庆明工作比较忙，我几乎都是自己在家，家里佣人不少，但能管得住我的不多。这也就算了，连我爸爸也因为惯着我不怎么管我，总觉得只要我高兴就行，有爸爸宠着是我最无忧无虑的日子。只是上一世父亲劝我不要总盯着柳如烟看，我听不进去。这回重新看到父亲，我只觉得心里暖暖的，站在父亲面前，那种久违的委屈感涌了上来。我扑到爸爸怀里，眼泪瞬间夺眶而出。可能只有在最亲近的人面前才会展现出内心脆弱的一面。江庆明看到我这么晚才回来，起初他的脸色还很严肃，想在父子面前找回一点当父亲的威风，谁知道我突然来这么一出还哭了。江庆明立马慌了，温柔地拍了拍我的肩膀，怎么了，儿子？是谁欺负你了？是不是柳如烟那臭丫头？我听说你把他们父女都开除了。我抱着爸爸，没什么，我就是想您了。傻小子，平时跟你多打2个电话还嫌我烦。对了，那是白家的车吗？我经父亲提起才回过头，看到停在门口的白家的车，白宁冰已经从车上下来，我眼眶红红的，被他看到觉得有点丢人。我对着父亲道，是白宁冰送我回来的，我们晚上出去吃个饭。江庆明看了一眼我，似乎有些惊讶，之前自己跟我说订婚的事情是特别抗拒的，甚至还说自己永远都不可能跟白宁冰有任何关系，现在2个人竟然一起出去玩。虽然不知道儿子是受了什么刺激，但江庆明还是对着白宁冰道，宁冰，进来坐一会吧。江叔叔好。白宁冰说，我就不进去了，
今天先回去了。他瞥了我一眼，然后转身上了车。白家的车直接开走了，我才跟着父亲回到屋里。难道是白宁冰欺负你了？见我红着眼睛很委屈的样子，我摇头否认道：没有，他对我挺好的。我坐在沙发上，见父亲一直看着自己，只是父亲还很年轻，当然他后来走的时候也不老，只是我总记得父亲走的时候似乎已经很老了。江庆明反复问了半天，确认我没有被柳如烟欺负，才放心下来。周日早上刚起床，就听见周婶告知自己柳如烟来了。昨晚的情景浮现在脑海，我跟他已经算是彻底闹崩了。柳如烟应该也明白我以后不会再惯着他，没想到他竟然过来了。我下了楼，发现来的不止柳如烟，还有他的父亲。柳叔坐在沙发上，对着江庆明道：江总，都说我们家柳如烟不懂事，我已经骂过他了，他以后再也不会欺负江小雨了。江庆明皱起了眉，我儿子的名字也是你叫的。他早就看江家父女不顺眼，要不是怕儿子跟自己断绝关系，根本不会容得下他们。柳叔意识到自己说了不该说的话，赶紧道歉。大少爷，是大少爷。见到我从楼上下来，他赶紧把目光移开我身上。大少爷早上好，我今天特地带柳如烟过来给你请罪的。我转头看向柳如烟，见她坐在那里，脸色阴郁，沉默不语。请罪？我可不觉得柳如烟是来请罪的，因为她满脸的写着不愿意，很明显她还记恨着昨晚的事，怎么可能跟自己请罪？我道：柳叔说的哪里话？柳如烟没有哪里得罪我的，不需要跟我请罪。可是我听说你把她开除了。柳叔被开除的时候，他自己都没那么着急，毕竟他1个月的工资也不多，每天早出晚归的。但柳如烟不同，他只是帮我补课就能得到很多的钱，说不定以后整个江家都是他的。眼下我们已经闹得不可开交，柳叔怎么可能会同意？我道：他给我补课，这几年我成绩越来越差，而且柳如烟也觉得他无法胜任这份工作，我太笨了，他教不出来，所以我只好满足他的意愿，把他辞退了。其实我们之间没有任何矛盾，他也没有做出让人不快的事情，道歉这就不用了。江庆明侧目瞟了我一眼，见我说这些的时候，表情显得极为淡定。我之前非要跟柳如烟在一起，让柳如烟给我补课，他没办法，只能答应我。现在我竟然把柳如烟解雇，江庆明有些意外，也有些感动。他的儿子这是长大了，我要上课也要吃饭。江庆明让人把他们父女俩送了出去。吃完饭，我走出了家门，司机在院子里等着了。我上了车，车子从江家出来，我看到柳如烟还在门口，他父亲也在，和刚刚在屋里柔和的样子不同。柳叔抬起手，直接给了他一个耳光。柳如烟的身世我是知道的，他父亲好赌，母亲受不了就丢下柳如烟跑了。这些年他跟着父亲生活，上学的钱都是从亲戚出借的，后来长大了一些就自己想办法。这种情况下他还能够把学习弄得那么好，每次都是学校的第1名，我也因此格外疼惜他，也格外关照他，把最好的一切都给他，就是想让他过得好一些。可惜我心疼他的时候，他却从来没有心疼我，只把我当成提款机，他心里的人可不是自己。我收回目光，直接到了学校。由于昨天发生的事情，大家对我的态度似乎变得温和了许多，同学们开始主动找我聊天。江小雨，你家里真的那么有钱吗？这么说来，柳如烟所有的钱都是你给的，我们还一直以为她是富家千金呢。我道：你们不是已经知道了吗？大少爷，要不你看看我，我保证比柳如烟更听话。我望着眼前说这话的女生，听到她说的话，我不由自主的笑出声。就在此时，柳如烟出现了。当听到那位女生的言语时，柳如烟冷笑一声：你倒是想，也要他看得上你，他现在已经有了新的目标，轮得着你，你先排队吧。新目标？听到柳如烟的话，众人都看了过来。我哪里有新目标了？谁还能比柳如烟更好？难道他们学校还有比柳如烟更优秀的人？似乎没有吧。虽然她现在已经不是富家千金了，不过柳如烟的学业成绩非常出色，长得又好看，所以大家一致认为她未来潜力巨大。柳如烟并没有回答众人的话，她只是把目光投向了我道：当了我这么久的舔狗，只因我不愿意跟你谈恋爱，你就这样对我？江小雨，就算你用这种方式，我柳如烟也不会喜欢你的。像你这样成绩差，只靠着家里有点钱，就想要所有人都围着你转的大少爷，比不上陆景年一根手指头。听到柳如烟一提，众人才想起我成绩倒数的事情。我不但是柳如烟的舔狗，还是个草包。不等我说话，柳如烟便提起了昨晚的生日聚会。是你让我邀请大家去的，我并不想去，但最后你却故意让同学们难堪。你是不是觉得自己有钱就可以玩弄别人的自尊？而且你也不要颠倒是非，说什么是你养我，那些钱不过是我帮你补课的钱，以后我不会再要你的钱，但你也别指望我会再帮你。柳如烟说完这番话之后，直接跟人换了座位，一副完全不想跟我扯上关系的样子。哎呦，他又开始塑造清冷学霸的人设，他一向如此。我可不曾忘记他昨晚向我求助的情景。起初看到他爸爸打他的时候，还觉得他稍微有些可怜，现在看来简直是打得太好了，我也没惯着他。补课，柳如烟，你还真有脸说补习这事？从你开始为我补习后，你除了花我的钱之外，有做过一件正事吗？我每个月全班倒数的成绩就是你补出来的。柳如烟面无表情地说道：我早就说过你自己太笨了，这和我有什么关系呢？江小雨，你这么有钱，不如拿钱去换个脑子如何？柳如烟一开口，其他人都忍不住笑了。我瞅着他那副理直气壮的模样道：你确定是我笨，不是你教课的方式有问题？柳如烟想起白宁冰，知道我已经让白宁冰给我补课，他轻哼了一声。那么既然如此，那这样吧，下一次月考时让我瞧一瞧你的成绩吧，也不需要太多，只要你的年级成绩能够提升100，我就愿
认一认自己有问题。他倒是想看看白宁冰真能给他教会了，他那个脑子根本不好使的。哈，我望着他只是让我提升100名，甚至都没有说很多，足以见得他有多看不起我。柳如烟见我答应了，对着众人道：你们也听到了，他自己答应的，只要他下次月考名次能够提升100名，我柳如烟就罚自己跑10公里。哇哦！大家纷纷将目光投向了柳如烟，都是一脸激动。王艳看向我，既然校花要跑10公里，要不你输了也跑10公里。不过江小雨，你能跑得下来吗？要是你怂了，那就乖乖认输吧。我看着他们说道：哈，100名难度也不大，尤其是我这几天跟着白宁冰上课，感觉他教给自己的思路很容易懂，我能够感觉得到自己明显进步，所以直接答应了，这样也可以逼自己一把。毕竟人有目标才会有动力。柳如烟见我应了，憋不住笑一声，蠢货，然后就坐下了。他是真没想到我竟然还答应了。他给我讲题，我经常是一问3不知，对我的水平早就是一清二楚。他现在已经开始期待我跑10公里的样子。他们刚刚下了赌注，就在这时陆景年走了进来，他此刻正站在门口。柳如烟说的那些话他都听到了。原本他心情低落了一整夜，不过此刻他已经想明白了，柳如烟不仅成绩出众，长得又好看，就算他家境不好，但他如此刻苦上进，不比江小雨这种草包强100倍。以后就算靠着他自己的能力，他也会出人头地的。自己跟他在一起并不吃亏。想到这里，他走了过来，对着柳如烟道：柳如烟，虽然你爸爸只是个司机，但那也是靠自己的双手吃饭，而且你成绩一直都是最好的，你家境不好，能够走到今天肯定很不容易吧？我会始终坚定的支持你的。陆景年这么一提，所有对柳如烟有质疑的同学瞬间都变得感动了起来。陆景年这时候都还在对柳如烟不离不弃，这份感情也太伟大了吧。再看柳如烟一直都是尖子生，大家喜欢她可不只是因为她家里有钱，而是因为她自己品学兼优。反倒是江小雨自己不努力就算了，还想让别人跟她在一起，太不要脸了。我看着这两人一唱一和的样子，不得不在心里为他们的爱情痛哭流涕。太感人了，这2个人就应该在一起锁死，都怪我以前没有眼力见，非要进去掺和。因为柳如烟一番打击，现在大家都觉得我是草包。我好不容易丢掉了舔狗和佣人儿子的包袱，现在大家因为我成绩的原因不太爱理我。不过我也不太在乎，相比于前世的孤单无助，他们的举动简直是小菜一碟。毕竟我还有财富和爱我的父母认真上课，也懒得跟他们来往。放学后父亲开车带着母亲来接我，今年他们都40多岁了，可年轻时可是校花校草级的人物，现在看来气质丝毫不逊色。母亲下了车，一见到自己的儿子，她便给了我一个温暖的拥抱，接着贴心的帮我打开车门。柳如烟刚和陆景年从学校里走出来不久，就目睹了眼前的情景。与他们同行的几位同学看到我跟个老女人在一起，不禁流露出些许好奇。那个不会就是江小雨的新目标吧？因为今天早上柳如烟正好提过这件事情。那个女人年纪应该有40岁了吧？她跟江小雨是什么关系啊？其他人已经开始猜测了。我说江小雨怎么可能会是大少爷？原来他是被老女人包养了呀！还真以为他有多了不起呢。难怪柳校花不想和他在一起。要是我也看不上这种人，这么小就干这种事，真恶心啊！听到他们诋毁我，柳如烟也懒得帮我解释。陆景年看向柳如烟，见他不说话，就觉得大家肯定是猜对了。突然间他感到一丝轻松。虽然我的学业成绩不尽人意，但我家里有钱，一晚上几10万说花就花。陆景年心里还是挺膈应的，总觉得他天生就比我低了一等。如今发现我不过是被老女人包养了才这么有钱，他瞬间平衡了不少。至少他才不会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情，他只会靠着自己的努力实现自己的梦想。总有一天我有的他也会有。陆景年和柳如烟上了公交车，柳如烟道：我今天就不送你了。他现在不能再去给我补课赚钱，所以找了份兼职。他爸自己欠了那么多赌债，以前他的钱没少被父亲拿走，现在他只能想办法自己赚钱养活自己。陆景年道：好。父母带着我重新给我买了个新手机，然后又带着我去吃饭。我们吃饭的时候，白宁冰已经到了。白宁冰在云城跟舅舅住在一起，他舅舅跟江庆明关系很好，这次算是2家正式见面。这件事情江庆明早就想安排了，但之前因为我强烈反对，眼里只有柳如烟，所以这个饭局一直没有促成。今天我愿意过来一起吃饭，江庆明心中满是欣慰，他儿子终于是长大了，也愿意听他说话了。在用餐的时候，他和白宁冰的舅舅聊得很开心，我挨着白宁冰坐着，跟他说了自己跟他们打赌成绩要提升100名的事情。我将这些话说完了，白宁冰也没有多说什么，只是应了一声。我看不懂他的意思。你是不是觉得我这样很草率，压力会很大？白宁冰听到我说的话后看向我，没有。那你觉得我有希望吗？虽然你最近给我讲的题我都能听得懂。没关系，白宁冰看着我，放手交给我就行。而且你挺聪明的，并没有别人说的那么笨。他说的别人自然是指柳如烟。柳如烟说我笨的事情，白宁冰当时虽然没有发表意见，但却记在心里。我听到这些话笑了起来，道：你这么说我就放心了，那这段时间就麻烦你多辛苦了。应该的。他们说着话，我突然发现包厢里安静了下来。我看过去才发现父亲和白宁冰的舅舅都看着自己，这让我有些尴尬。爸，你看着我做什么？没事，你们继续吧。江庆明依然和白宁冰舅舅聊着天，只是心里还是情不自禁的感慨，他们的关系还真的不错。虽然说这个未婚妻是我自己安排的，但怎么有种自己家的臭小子要被拐走的感觉。吃完饭，江庆明和启程还有事要谈，我和白宁冰就先出来了。我们也没回家，找了个咖啡厅。我想吃冰淇淋就去买了。我点完单走了回来，在白宁冰旁边坐了下来。我们俩
俩继续讨论题目，此时我的脑海中满是上课的内容，毕竟10公里到时候跑下来还是能要我半条命的。你们的东西。很快服务生就把东西上来，我抬起头来，看到面前穿着服务生制服的那个人不是别人，正是柳如烟。我有些惊讶地盯着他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柳如烟冷冷地看了我一眼。这问题应该由我来问你，你是知道我在这里打工，故意来恶心我是吗？尽管我现在对他表现得很冷淡，但柳如烟看得出来，我根本就是还喜欢他，只是想逼自己就范罢了。要不然他出来打个工，我还能讨上门，哪有这样巧的事情？我道。你想多了，纯粹是偶然而已。柳如烟瞥了白宁冰一眼，也没有多做停留，随即转身离去，完全不想和他们浪费时间。看到他那副高傲自大的模样，我真搞不懂他到底在得意什么。我转过来把冰淇淋递给白宁冰，白宁冰没要他说，你自己吃吧。他伸手帮我提起书包，然后和我一起走出咖啡厅。其实我本打算再坐一会，可偏偏在这里遇到了柳如烟，这实在让我有些扫兴。在接下来的半个月里，我每天都在拼命学习，白宁冰也常常来江家辅导我，我的成绩已经有了显著的提升。只是每当柳如烟见到我如此认真时，都会忍不住嘲讽我。江小雨，要是你感到后悔，现在放弃都还不晚，否则到时候等成绩出来时，可别来反悔哦。就是你吵到我了。我皱起眉，立刻把耳机塞进耳朵里。月考终于落幕，我的心情异常愉悦，随即迫不及待地赶回了家。尽管成绩尚未公布，但我觉得自己表现得相当不错。白宁冰正坐在院子里，一边喝茶一边陪着大白。大白现在越来越胖了，我走过来抱住大白，对着白宁冰道：“你今天这么早就过来了？”白宁冰看向我。我应该每天都很早。我就很好奇，你在学校没有别的活动吗？柳如烟也是他们学校的学霸，她和陆景年之前每天都有挺多事情要做，但相比起来，白宁冰似乎要悠闲很多。我每次回来，她都已经到了。白宁冰道：“我比较自由，他们不管我。”那就没有什么学校活动要参加？我一般不参加。学生会也不参加？白宁冰摇头。有时候会参加比赛，但一般不去。为什么？因为没什么意思，而且老师也觉得这样很降维打击，这会让其他同学失去信心。我道，但是我好像看过你参加过挺多比赛的，像之前柳如烟参加的那些比赛，她说每次都有你，你甚至还夺走了她的初次体验，所以她特别讨厌你。白宁冰端起杯子，默默地喝了一口水。有柳如烟在的比赛，她一般都不会错过。我迫切想知道自己到底能考多少，所以在院子里跟白宁冰对了一下答案，发现自己很多题都做对了，我心情很不错。出成绩的时候，班主任走进教室，习惯性地夸奖了柳如烟和陆景年，这两人这次又是第一第二。夸完了，班主任又道：“不过这次我还点名一个人，那个人就是江小雨。”听到这，我立刻精神焕发。柳如烟朝我扫了一眼，她的眼中满是讥讽的神情。班主任又开口说道：“江小雨，这次的成绩考得很不错，他之前一直垫底，这次却有很大进步。他这次的成绩已经挤进了年级前200，如果继续努力，到高考的时候肯定能考个好成绩。”前200。听到这话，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，连柳如烟也愣了一下。她本来指望我能够提高100名就不错了，现在居然进了前200，我也没想到竟然能够提升这么大，这也是我自己都不敢想的。可能是因为上一世吃过那么多苦，我现在已经顾不上贪图享乐，所以上课特别认真的缘故。我每天都认真听课，然后回去和白宁冰复盘。白宁冰又很会教我，很难的题被他一讲，瞬间就简单了不少。事实证明，只要努力，总会有回报。老师，您不会弄错了吧？江小雨之前成绩那么差，他怎么可能？我当然没有弄错。班主任看向我，脸上都是淡然。之前一直因为班上有这么一个同学拖后腿，他觉得很困扰。谁知道我成绩进步了这么多，得到班主任的肯定之后，我很开心。只见柳如烟在旁静静地注视着我。我道：“怎么样？你不是说我笨？10公里别忘了。”柳如烟抿着唇，实在觉得不理解，他笨成那样还能提升这么多，难道白宁冰真的这么厉害？放学后，柳如烟无奈地被逼着跑了10公里，我也没有回自己家，专门留下看他的热闹。我静静地坐在一旁，目光瞥向他那副栽了跟头的模样，心里突然泛起一种莫名的快感，真是让人痛快。陆景年则在旁边观察着我，生气我竟然变得如此无情。王艳的目光投向了我，对着陆景年小声道：“不就是前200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搞得他好像考了第1似的。柳校花考了第1名都没他这么得意，我们陆景年还考了第2名呢。”陆景年的目光落在柳如烟身上，平淡地说道：“愿赌服输，如烟不是输不起的人。”就是。王艳道：“他就算成绩好了又怎么样？回去还不是要伺候老女人？一想到他和老女人同床共枕，我就替他感觉到一阵违心。”陆景年道：“不要说人家的闲话。”陆景年，你就是太好了。王艳轻轻拍了拍陆景年的肩膀。等柳如烟跑完10公里，天都已经快黑了，她满头大汗地走了回来，看着我道：“满意了。”我点头。辛苦了，欢迎下次继续跟我打赌。随即我站起身来，满怀喜悦离开校园。柳如烟目送着我的身影走的那一刻，我的心情特别愉快，而且不时还跳跃着小碎步。印象里我对他一直是个舔狗模样，可如今我却连看都懒得看他一眼。想到我和白宁冰的事情，难道他以后真的要跟白宁冰在一起？他跟白宁冰家境都不错，两个人门当户对。如果他真的跟白宁冰在一起了，当这个想法从心里冒出来的时候，柳如烟发现他很是膈应，有一种自己的东西被抢走了的感觉。如烟，陆景年见他一直盯着我的方向看，开口道：“是不是很累？喝点水。”他随手把矿泉水递了过来，柳如烟伸手把水接过来。谢谢。在陆景
景年面前，他总是显得非常有礼貌。陆景年道：“辛苦了，不过也是奇怪，江小雨之前成绩一直不好，这次怎么突然就进步这么大？他不是作弊了吧？”一旁的王艳说道：“我怀疑他就是为了让柳校花输，所以作弊了。要不然柳校花之前天天给他补课，他成绩都那么烂，可现在怎么一下子进步这么大？”就你会说？陆景年瞥了一眼王艳，没有证据可不能随意乱说，万一人家找你麻烦，你吃不了兜着走。王艳道：“我明天就去跟老师说。”我坐车回了家，迫不及待的想跟白宁冰分享这个消息，毕竟能够让柳如烟认输，这里面也有白宁冰的功劳。结果周婶说：“今天宁冰小姐没有来。”我心里有些沮丧，转身就去换了身衣服，然后去餐厅吃饭。最近爸爸出门不在家，家里只有我自己一人。我拨通了白宁冰的电话，白宁冰正在家里游泳，女佣轻声提醒她：“小姐，有您的来电。”游泳池里的人像是没有听见，女佣又补了一句：“是江小雨打来的。”白宁冰从水里钻出来，她轻盈地走上了岸边，女佣迅速走来，手里捧着毛巾为她轻轻裹上。白宁冰接起了电话，她脸上的严峻瞬间消散，露出了一丝柔和。随后她缓缓说道：“喂。”我道：“你在忙吗？没打扰到你吧？”我刚才在游泳呢。听说你今天没过来，所以我顺便打个电话跟你说点事。我笑着道：“我这次成绩提升很大，竟然进了前200名，你知道吗？柳如烟今天跑了10公里，看到她被打脸的那一刻，实在是太爽了。”白宁冰轻轻走到旁边的休息椅上，然后耐心地倾听我分享的快。不久之后，我好奇地问：“你在听吗？”白宁冰回应说：“听着呢，恭喜。”我这个电话没有打扰到你吧？没事儿，正好现在有空。你这段时间每天都来给我讲课，肯定很累吧？要不你休息2天，我自己学学。如果有什么需要的，我会在企鹅上面问你。也好。白宁冰，我并没有急着挂电话。你听起来有点不开心，有什么事情发生吗？需要我来帮忙吗？这句话一下子让他愣住。但是白宁冰，我们2个现在算是战友吧？你帮了我这么多忙，我也要帮你。如果没有他为我讲课，我绝对无法取得这样的好成绩，我也不能白白享受他的帮忙和付出，尤其是他还不缺钱的情况下。白宁冰听到我的话，尤其我把2人的关系形成战友，无奈的扬起了嘴角。白宁冰，好。第2天我到了学校，班主任却面色凝重的走了进来，他站在讲台上显得非常愤怒，整个身体散发着强烈的压迫，他的目光锁定在我身上。江小雨，你给我站起来！我站了起来，困惑地盯着班主任。班主任说道：“有人向我举报你在这次月考中作弊，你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”一听到作弊这2个字，我环视了一下四周，发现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我身上，特别是王艳，她正坐在陆景年的旁边，脸上满是得意的笑容。你上次月考的成绩差得让人心疼，而这次却忽然进步得如此明显，这实在有点难以理解。为了保险起见，我们决定换个题目，让你再考一次，你有意见吗？听到要让我重考一次，我自然不满意。王艳早已迫不及待地跳了起来。你看，我就说你作弊吧，如果是你自己考出来的成绩，怕什么？再考一次又怎么样？见他一脸得意地望着我，像是抓住了我的把柄似的，我觉得挺可笑的。你没有任何证据就举报我作弊，谁主张谁举证的原则也应该是你提供证据吧，否则就是污蔑。要是每个人都像你这样每天跑过来举报我，那我岂不是要一直重考？我索性就不去上课了。我一开口说话，柳如烟也有些惊讶地望着我。我之前的个性一向挺软的，别人凶我一般也很难跟人争辩，但没想到这回倒是思路清晰。眼前这个人还是我吗？他和我相识这么久了，对我一清二楚，可现在却觉得我好像变了好多。看到我以充足的理由反击回去，班主任道：“这也不怪别人质疑你，这次让你重新考，这也是为了证明你是清白的，你也不希望大家背后一直对你有怀疑吧？”看到老师一直在坚持，似乎也并不相信自己是凭实力考出的成绩，我笑道：“老师，我当然可以重新再考一次，我只是觉得被人这样无缘无故的质疑，实在是太荒唐了。好歹也是同班同学，王艳这样质疑我也不知道出于什么目的。是我下次考的比这次更好，他岂不是又有话说？所以既然他选择无凭无据的举报，他总要付出一点代价吧？如果证明了我没有作弊，直接请他退学如何？”退学？一听到退学这2个字，班主任不由得犹豫，心想这样做会不会太狠了呢？王艳成绩比我是要好的，老师自然有些偏袒他。我说他莫名在背后说我作弊，这样的消息传出后，对我的影响也很大呀。若是我承受不住大家的压力，想不开选择了自杀，那我岂不是更惨？一听我提到自杀，其他人的神情立刻变得紧张起来。我看向王艳道：“怎么，你不是咬定了我是作弊，不敢赌吗？”当然敢。看到我挑衅他，王艳立即就答应了。他愤慨地对班主任说道：“老师，我愿意赌上自己的未来。江小雨的成绩如何，大家都是知道的，我敢断言，他绝对是作弊。”我不肯重新考一遍，在这里推诿扯皮。王艳已经认定了我是在心虚，他对班主任说：“不过，如果确定了江小雨是作弊，那也请他退学吧。我不想跟这种人在一个学校上课。”好。不等老师开口，我已经答应了。班主任随后说道：“江小雨下了课，直接去办公室找我。”说完，他走了出去。王艳看着我一副
看好戏的样子。柳如烟看着我，见我竟然拿退学来打赌，忍不住劝道：江小雨，你确定要赌？要是被人确定了你作弊，你是要退学的，到时候更丢人。我要是你，就应该去跟老师认错，月考不算什么大事，只要你道歉，态度诚恳，我可以替你去跟老师求情。反正你想赢我，你已经看我跑了10公里了，我可以不跟你追究。见柳如烟一副为自己好的样子，我望着她，她最近都不跟自己说话，一副高冷的模样，这回却在这里假懂得说这些。我扬起嘴角，你不就是觉得我的成绩是抄来的吗？所以才在这里假惺惺的劝我，与其劝我，不如去劝王艳好吗？那可是你男朋友的好朋友。虽然出头的是王艳，但陆景年也不无辜，他只是利用人淡如菊的人设习惯，我并不会觉得这一切与他无关。上一世陆景年是个什么样的人，我都看得清清楚楚。每次自己跟柳如烟有点不好的时候，他总在一旁冷嘲热讽，整个人绿茶的不行。柳如烟本来是好心劝我，这回见我竟然不识好歹，他的脸色也冷了下来。我为你好，你也听不出来吗？为我好？我好奇地打量着柳如烟，怎么餐厅的服务员不好干，后悔了，又想来吃软饭了？听到软饭2个字，柳如烟脸很黑，她沉着脸没有说话。最近打工确实不怎么顺利，本来她的学业就比较忙，学生会也有很多事情，每天都要忙到很晚才能回家。重点是那一点钱根本不够开销的，我将她养得大手大脚惯了，她才发现由奢入俭这么的难。尤其是我，她本来以为我只是大少爷情绪上来，想刁难她几天，但现在她是怎么回事？她竟然不来舔她了。明明以前不管自己对她多过分，她都会粘上来的。见她只是沉默，没有反驳自己的话，我扬起嘴角。你现在是不是还想着我生几天气又会不争气的回来哄你？她其实也能理解，毕竟她以前大手大脚习惯了，后来被赶出家门之后身上没钱，那种日子她印象太深刻了。如果你从一开始就过着紧巴巴的生活，或许不会有什么，但习惯了大手大脚的生活，再去过贫穷的日子，那感觉真的很痛苦。她那时候每天躺在床上就是幻想，幻想什么时候柳如烟突然想通了，知道她是清白的了，过来原谅她，然后再把她接回去。可是她盼了盼，到死的那天也没有见到她相信自己，只盼来她跟别人结婚，盼来她陷害自己的真相。柳如烟现在的日子应该也不会好过，不管怎么说自己都养了她挺长一段时间了。不需要。柳如烟抿紧了唇，我道：如果你还觉得我会回来哄你的话，那只是痴人说梦。你要是想让我回头，不如来求我，说不定我看你可怜了，还能稍微对你好一点，给你一点钱呢。他说这话的时候带着笑，心里却是一片冰冷。我倒也不是真的他来求他就会原谅，但他还挺想看柳如烟在自己面前苦苦哀求的样子。他太傲了，他见不得他这个样子。上一世他害他惨死，这一世我可不想这么轻易放过他，所以还不如稍微给他一点希望。柳如烟道：休想。他很冷，然后没有再看我，我也不着急。下了课我就去了老师的办公室，除了班主任之外，教导主任也在，还有其他同年级的2个老师，他们重新出了题让我考。结束之后，几名老师一同批阅的卷子，得出了结果，我的成绩确实很不错，可以证明我月考的成绩并不是抄出来。班主任看到我有些意外，看来你确实没有作弊，只是你以前成绩怎么那么差？我想起自己以前为了柳如烟昏头的样子，说道：以前不懂事，没认真学，最近家里换了家教，效果很明显。可能只有离开了学校的人才知道上学的时光有多宝贵，毕竟学校是唯一一个相对公平的地方，在这里你如果努力就能看到回报，而离开学校才会知道社会有多残酷。我回到教室，班主任和教导主任一起过来公布了结果，确认我没有作弊之后，王艳一脸的慌乱。怎么可能？他怎么可能没有作弊？班主任冷着个脸。现在我们班上的风气真的很不好，原本同学们应该是互相帮助，但你们这样妄自揣测成绩进步的同学，是对他们最大的打击，希望以后大家引以为戒。我望向王艳，你说了要退学的，应该不会反悔吧？王艳道：看来你是想反悔，原来真的有人连自己说的话都做不到啊！既然如此，下次就别打赌了好吗？小雨，陆景年见好朋友被欺负出来主持公道，都是同学，你没有必要这个样子。王艳也是为了你好，怕你一时想不通，走了歪路，他并没有恶意，你就再给他一个机会吧。陆景年一说话，其他同学也看向我道：对啊，退学太过分了吧？我扬起了嘴角，看着这一张张站着说话不腰疼的面孔，他们是真的给陆景年面子，陆景年说什么就是什么。我看向陆景年道：你这么心疼他，那要不你替他退学如何？你……陆景年抿紧了唇望着我，很快眼眶里就蓄满了眼泪，仿佛被我欺负了一般，引得其他人都开始指责我。得罪你的是王艳，又不是陆景年，你这样说陆景年做什么？对啊，景年平时还替你说话呢，他对每个同学都是一视同仁的。见所有人都针对自己，我扬起嘴角，一视同仁？不至于吧？如果今天被退学的是我，他也会帮我说话吗？我当然会帮你说话。陆景年道：一直以来，我也是跟同学们说对你好一点的。行了吧？我受不了他这副假好人的样子，对着王艳道：你不想退学也行，反正你就是这么一个没有信用的人。既然不想退学，那去跑20公里如何？王艳望着我，他发现我真是恶毒啊！20公里这不是要他的命吗？他本来运动天赋就差，要是做不到就乖乖退学吧。我哼了一声坐了下来。其实王艳退不退学对我影响不大，但如果不给他惩罚，以后所有人都会想上来踩自己一脚，总得让他付出点代价。王艳道：跑就跑，不光跑，
我道：你跑的时候记得大声道歉，说你冤枉了我，我没有作弊，让所有人都知道你干了什么。你会不会有点过分？那不是让他在全校所有人面前丢脸吗？我觉得跟你相比，我还是挺仁慈的呢。下了课，王艳就去跑了，20公里换一个他不退学的机会，他不跑也不行。我也没闲着坐在旁边的台阶上守着他跑，一圈都没打算放过他。他体力跟柳如烟比自然不行，跑得不快，尤其还要喊，很快就累得快昏死过去。陆景年走了过来，对着我道：小雨，王艳已经知道错了，你放过他这一次吧。他又不像柳如烟体力好，20公里跑下来他会死的。那意思是，如果我被你们的谣言逼死了，那就是我活该。可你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陆景年道：你也不是那种想不开的人。我将目光转到陆景年脸上，下午的光打在他身上，他逆着光，面容现在阴影里让人看不清，有点高高在上的样子。我想起自己惨死之前，陆景年特地打了电话过来嘲讽自己。对于柳如烟的所作所为，陆景年不知道有没有参与，但他却是一直都知情的。他们联手害死了他，现在却在这里说他过分。你还真不要脸啊！我道：人畜无害的人设的力到什么时候？你不会觉得我也应该像其他同学一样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，宠着你吧。你要是不服气，你就去替王艳跑，别在这里说风凉话。见陆景年被攻击，柳如烟走了过来道：江小雨，你不要太过分了，景年也是好心提醒你，怕一会儿出点什么事，你负担不起。江小雨抬起头看向他：怎么，美救英雄？他看了一眼柳如烟，见柳如烟脸色难看，也顾不上计较柳如烟家里的事情，对着江小雨道：江小雨，你这样讨厌我，又针对我的朋友，是因为柳如烟吗？你觉得是我抢走了她，那我把她还给你就是。景年，柳如烟道：你别说这种话，我根本不喜欢他。柳如烟立即向陆景年表着忠心，两个人一副恩爱无比的样子。江小雨就像是那个恶毒的小三。我笑了起来道：行啊，柳如烟你还是自己留着吧，我这里不回收垃圾。不等柳如烟开口，江小雨继续道：至于你说我欺负王艳，全校的人都知道是他欺负我，我现在已经是宽宏大量了，他要是不想跑，直接退学，我又没有拦着他。他以前还想着要做个好人，立个好人设，不能欺负别人，结果到头来他成了被欺负的那个。从来一世他只想自己活得爽，才不管别人怎么看自己。柳如烟见他如此的无药，就对着陆景年道：景年，他这样子也不需要我们担心，一会儿王艳真出了什么事，他后悔都来不及，我们走。他说完拉上陆景年从江小雨面前离开了。王艳体力不行，才跑了10公里就直接晕倒，被柳如烟和陆景年打电话送到医院里去。江小雨跟着去了医院。柳如烟幸灾乐祸地望向江小雨：你现在高兴了？我高兴啊，有什么不高兴的？江小雨拿起手机给院长打了电话，让他安排了最好的医生过来，然后他负担了所有的医药费。原本柳如烟和陆景年还想利用王艳晕倒的事情借题发挥，这下是没话说了。陆景年守在病房里，看着从病床上醒来的王艳：你没事吧？王艳睁开眼看到陆景年道：陆景年。陆景年温柔地拍着他的肩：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感觉哪里都不舒服。王艳开始装可怜，江小雨手里拿了盒酸奶，正悠哉地喝着。刚刚专家都来给你看过了，你现在身体健康得很，就是体力太差了，建议你多锻炼，明天去学校记得把剩下的10公里补上。王艳瞪大眼睛，自己都晕倒了，江小雨竟然还惦记着再让他跑10公里，这个人会不会太恶毒了？你是要逼死我吗？放心，死不了。江小雨道：你要是晕了，整个医院的专家都会为你服务。见王艳气得脸色通红，江小雨挑了挑眉，温柔地道：怎么，你不会想耍赖吧？那要不你选择退学？你不要太过分了。江小雨道：听说你爸妈都在景田集团上班。见江小雨竟然说出自己家里的事情，王艳瞪大眼睛看着他：江小雨，你调查我，那又如何？王艳攥紧了拳头：我明天会去跑完。那我就放心了，医药费已经交过了，你放心，只要你的10公里没跑完，你就算死了，我也会让医生把你救活的。说完，江小雨走出了门。柳如烟看着他走出去时候冰冷的神情，眉头皱了起来。王艳没什么问题，在医院输液休息之后，陆景年和柳如烟就把他送回家了。江小雨也没闲着，回家之后把交费的单子和医院的诊断书拍了照片发到了班级群里。见过了太多碰瓷的事情，他可不会给人留下把柄。处理完这一切，他才在床上躺了下来。第二天，王艳乖乖去跑了10公里。经过这次的事情，他在江小雨面前也不敢再像之前一样嚣张了，就算心中有所不满，也只敢在背后说，不敢在江小雨面前对他指手画脚。其他同学看到江小雨对他也多了几分忌惮，大家都看到了得罪了江小雨的下场。主要是他还很有钱，得罪了他连医药费都替你出了。现在他们不说他是舔狗了，也不再说他成绩不好的事情，只是每天在背后暗戳戳的说他被老女人包养的事情。消息还发到了学校的论坛上，也不知道是谁连他的照片也一起发了上去。江小雨看到的时候，下面已经有很多回帖了，他们现在不敢针对他，只敢在网上说这些，毕竟网上披上马甲也不知道是谁干的。周一下午，我刚刚从学校出来，我刚从校园里走出来，就看到2个长得挺漂亮的女人站在门口，看她们穿的校服应该是一中的，因为白宁冰穿的也是一中的校服。有男生看到那2个人，忍不住在旁边道：好漂亮啊，是蓝莹莹，是一中网球社的。
之前我眼里只有柳如烟，没怎么留意过其他人。蓝盈莹这人我好像听过，但长什么样没什么印象。这回看了一眼蓝盈莹，发现她身材挺好的，不过要说她漂亮比白宁冰差远了。我也不知道自己上一世是怎么瞎了眼，居然会拒绝白宁冰。现在再看看白宁冰，我才发现她真的超级好看，跟谁比她都要略胜一筹。司机已经在门口等了，我正准备去坐车，却被蓝盈莹挡住了去路。你就是江小雨吧？蓝盈莹用好奇的目光盯着我，我冷冷地问：你是谁啊？我跟你应该没什么交情吧？蓝盈莹轻轻勾起了嘴角：你就是那个被老女人包养的男高中生，最近论坛上都开始热议你的事情，都传到我们学校去了。当然还有人说我不好惹，我教训王艳的事情也被人传得绘声绘色，被人当面开大，我觉得挺有意思的，也没有生气。我静静地问他：你叫蓝盈莹吗？蓝盈莹大吃一惊地盯着我：你居然知道我？听说你以前还包养了柳如烟，是不是真的？你不会看上我了吧？我可不是那种吃软饭的人。他说着还捂紧了胸口，仿佛我打听他的名字是要非礼他似的。我看着他这副自恋的模样，觉得好笑。你家里穷的没有镜子吗？实在穷的话，我给你点钱买个镜子，好好照照吧，我还能看上你。说完，我背着书包直接走了。蓝盈莹听到我这么侮辱她，总觉得自尊心受到伤害。不是，你这人怎么说话这样啊？我压根没理他，直接上了车。蓝盈莹站在原地，嘴角慢慢扬了起来。你叫江小雨对吧？居然敢说我长得丑，这事我可记住你了。我到家的时候，白宁冰过来了，他消失了好几天，终于出现了。大白好几天没见到他，对他格外亲热。我问：你事情忙完了？白宁冰站了起来，我瞥了他一眼，发现他也太好看了。我道：我还以为你是觉得给我上课太烦，不准备再来了呢。我最近也找了其他的老师，但发现他们讲课都不如白宁冰有效率。白宁冰道：不会，就是事情有点多，所以你不用和我解释，你能够来帮我讲课，我已经很开心了。你有其他的事情，那就尽管去忙吧。上一世我那样对他，他到最后还想着我，甚至还让他的人帮我收了尸。比起自己对他做的，他只是忙了几天，更算不得什么事。听我这么一说，白宁冰、小雨地点了点头。我期待地道：我们去上课吧。于是我和白宁冰一起走进了书房。几天不见，我记了一堆问题想问他。我写作业的时候，白宁冰就在旁边看着我。网上的消息他当然也看到，他本来有些担心，在想我会不会很伤心。结果看到我，却发现我的状态还好。原本关心的话也就没问出口。白宁冰手机短信响了，他掀开手机瞥了一眼，是蓝盈莹发来的信息：宁冰姐，周四的网球比赛你一定会来吧？尽管白宁冰早已答应我，但他总担心白宁冰会反悔，毕竟白宁冰这个人做事一向比较随心。白宁冰回了一个字：嗯。讲完课，白宁冰道：我这周要去一趟你们学校啊。我意外地看向他，白宁冰说：有场网球比赛，比赛的地点是在8中的网球馆。我说：那我去给你加油。听到我这么说，白宁冰点了下头。他想起以前每次见我，我都是跟在柳如烟身边，我的眼里似乎只有那个人，再也看不到别人。或许我从来就没有注意过自己吧。而现在听到我说要去给自己加油，白宁冰嘴角带着不易察觉的愉悦。比赛是在周四的下午，还没开始，学校里就已经开始热闹起来。一中女网的水平一直挺高的，大家都在小声道：那天蓝盈莹来我们学校了，长得老好看了。哪有，比我们柳校花差远了。柳如烟是真正的品学兼优，成绩好，网球也打得好，长得又好看，所以她在学校里粉丝很多。陆景年这2天心情一直挺烦的，尤其是上次我说柳如烟父亲是个赌鬼的事情，总让他很在意。他见过那种赌鬼。我看着自己的书，懒得理他们。如果是以前柳如烟比赛，我肯定是第一个要去组织别人给她加油的。现在想起来，这样的举动实在让人觉得可笑，因为都在说我跟老女人在一起，其他人则忙着为柳如烟加油，也没有叫我。倒是有人在讨论，听说白宁冰也是一中的，不知道他会不会来。白宁冰可是唯一一个每次考试都能比柳如烟名次更靠前的人，大家对他的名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应该不会来吧？听说他很少参加比赛的，能见到他一面实在是非常难得。看到他们在聊白宁冰的事情，柳如烟脸色有些阴沉，整个人显得相当不自在。她的视线缓缓移向我，看到我在沉迷于书本，心中不禁有些烦闷，心想：他难道真的就不打算来为我加油吗？他朝我说道：你每天这样努力学习，真的有意义吗？我见他竟然关心自己的事，扬了扬嘴角。当然有用，我可不像你那样，本来成绩就好，自然要多花点时间。怎么见不得我进步？柳如烟否认道：我怎么见不得你进步了？我淡声道：毕竟我这么有钱，长得又这么帅，要是成绩再比你和陆景年好，那你们还怎么活呀？柳如烟听了轻轻一笑：江小雨，你的确有所进步，可是你也仅仅是勉强挤入前200，越往前走，竞争就越是激烈，指不定你下次就掉回去了，我还害怕你超过我。他能进前200都已经是奇迹，能超过自己柳如烟根本不觉得有这个可能。白宁冰能超过他，他确实天赋异禀，柳如烟都想不通他的脑子是怎么长的，但江小雨怎么努力也不可能超过他这么多年的积累。我淡淡道：谁知道呢？未来的事情谁能预料呢？柳如烟说道：懒得跟你说，我得去为比赛做准备了。他一边说着就这样站起了身，离开了教室。陆景年则坐在我的旁边，没错过柳如烟和我2个人说话，手指不自觉地捏紧了。明明我都被包养了，还想着勾引柳如烟，他真的不会觉得恶心的吗？不过他还是大度地走了过来，对我问道：江小雨，一会我们要去为柳如烟加油，要不要一起来啊？自从我跟柳如烟没有再联系之后，柳如烟也不再给他送礼物，陆景年反而觉得还是得把我拉到他们的阵营，不能跟我老死不相往来。我继续喜欢柳如烟，就会给柳如烟花钱，他和柳如烟也不会过得紧巴巴的。现在柳如烟每天都在忙兼职工作，他赚的钱连自己都难以支撑，还不能再像
像之前一样，每天送她回家生活，跟以前我养她的时候简直是天差地别。反正柳如烟又不会喜欢一个陪老女人睡觉的人，就算我继续喜欢柳如烟，她也没什么好担心的。当我听到陆景年的建议，立马就拒绝了。我不去。陆景年望着我，为什么？其实如烟对你还是挺好的，她经常说你的好话呢。不管怎样，以前大家都是朋友，没必要把关系弄得这么僵吧。我抬头瞥了陆景年一眼，想起上一世我为了让柳如烟跟自己结婚，将家里的企业交给了柳如烟。那时候陆景年也是每天在中间说柳如烟的好话，他很大度，从来不在意自己会不会跟他抢柳如烟。以前我还觉得陆景年挺好的，后来才知道陆景年不是不在意，其实他心里很清楚，柳如烟喜欢他根本不会喜欢自己，而柳如烟跟自己在一起却可以得到很多好处。此刻听到陆景年为柳如烟辩护，我根本不吃这一套。我这个人交朋友也是有门槛的。陆景年小语一顿，其他人看到我不给陆景年面子，都替陆景年说话。行了，陆景年理他有啥用呢？他不想去，那就算了吧。说完他们就走了，准备去给柳如烟加油。我忙碌了一会便出发去体育馆。柳如烟已经换上了运动装，她在陆景年面前站定。陆景年注视着她小雨上扬的嘴角，她的长相完全是个甜美少女，不过一脱下校服，纤细身材凹凸有致。她很喜欢运动，看到她这个样子，陆景年小雨脸颊泛红。一看到我到场，柳如烟的目光落在我身上。不是说不来吗？陆景年顺着柳如烟的视线望去，看到我了。江小雨，我望着他俩恩爱的样子，没理他们，直接往观众席走了。我准备去找个方便的位置，我找了一会，终于找到一个前排的座位，特意离陆景年他们稍微远一点。我刚刚坐下，没见到白宁冰，倒是看到了前2天见过的蓝莹莹。蓝莹莹走到我面前，江小雨，上次你骂我的事情，是不是应该跟我道个歉？我情不自禁的冷笑了一声。你确定上次不是你先招惹我的？如果不是他说了那句我被老女人包养的事，我也不会骂他。蓝莹莹看着我疑惑的问，我哪里惹到你了？我说道，你说我被老女人包养，难道就礼貌吗？不骂你，我应该骂谁呢？蓝莹莹说道，大家都是这么说的。我回怼道，那别人都说你是同性恋，那你也是？蓝莹莹警觉的询问道，谁这么说的？看到他真的是信以为真了，我忍不住笑了。蓝莹莹投来好奇的目光，不死心地道，你上次打听我的名字，是不是想要包养我？我真是无言以对。看来你回去是没舍得照镜子。蓝莹莹又问，你觉得我和柳如烟谁更漂亮一点？虽然柳如烟在巴中可是一朵校花，不过蓝莹莹觉得自己和她相比还是不差的。我笑道，怎么你想跟她？蓝莹莹怕我说出什么话，赶紧打岔道，我是想说我有没有机会，反正你之前那么喜欢她，不如你来喜欢我，怎么样？她说着故意撩了下自己的秀发，还对我眨了眨眼。旁边的男生忍不住惊叹道，好漂亮。我从未见过这么油腻的搭讪，我懒得去搭理她。就在此时，体育馆里爆发出一声尖叫，我顺着门口望过去，发现是白宁冰进来了。原本大家还在关注蓝莹莹，结果见到白宁冰之后，大家的目光瞬间都集中到了她的身上，因为没想到白宁冰竟然会来。看到白宁冰，蓝莹莹也就不再和我聊天了，赶紧跑了过去。宁冰姐，我看到白宁冰不禁扬起了嘴角，还对着她挥了挥手。白宁冰看到我脸上还是淡淡的表情，蓝莹莹静静地站在白宁冰的身旁，顺着白宁冰的目光望去，看见我激情满满的向白宁冰招手，扯了下嘴角。原来她看不上我，是因为看上我宁冰姐了呀。可惜宁冰姐向来不近男色，从来不把这些男生看在眼里，她怕是要失望了。白宁冰和蓝莹莹他们一起去热身了，不过大家都在看她。柳如烟没错过我的神情，见白宁冰一出现，我就跟个舔狗一样，忍不住轻笑了一声。陆景年望着她道，江小雨，这是喜欢上白宁冰了吗？其实当白宁冰一出现的那一刹那，陆景年瞬间也被她的魅力所吸引。然而他心里非常明白，像白宁冰这样的人物与他注定是无缘的。他不仅各方面都很出色，听说他家境也很好，而且还说他不喜欢男生。比起柳如烟，他当然不可能会去爱慕一个根本没可能的人，但没想到我倒是挺能痴心妄想。一个靠老女人包养的男生，竟然妄想要天上的明月。白宁冰成绩比我好，家境比我好，比我有钱，我若是想柳如烟他都能理解，但我竟然打白宁冰的主意，陆景年是真理解不了。柳如烟没搭话，我去热身了。他还以为我是来见他的，结果我竟然是来给白宁冰加油的。柳如烟心里无比烦躁，他原以为当我不注视他的时刻，他肯定会比谁都开心，因为我就像块牛皮糖一样粘着他，抠都抠不下来。可如今我不再依赖他了，他倒觉得烦躁无比。从前一直是这样，他始终把白宁冰视为劲敌。当他在江家生活的那段时间，他就察觉到江父打算为我安排婚姻对象，而那个人就是白宁冰。那时候他还在想，白宁冰处处比他柳如烟强又怎么样？他要嫁的男人是他的舔狗，我根本看不上他白宁冰。每当想到这一点的时候，他的心里就乐开了花。窝囊了这么久，终于痛快地出了一口恶气。可如今我已经跑开了，我竟然把我的注意力都转到了白宁冰身上。柳如烟显得很不自在。王艳正站在陆景年的身边，见我坐在看台上，我买了些水过来，还分了一些给身边其他的男生。中间不乏有说过我坏话的，毕竟他们跟我又不在一个班上，说我坏话很正常。但这回跟我相处了，发现其实我人还挺不错的。收下了我的东西，几个男生看我的眼神也变得温和了许多。王艳看着陆景年说道：“他这是在拉拢人心吗？”陆景年不在意道：“白宁冰在，他肯定很想展示自己吧。”王艳惊讶地看向陆景年：“你的意思是，他
他竟然想追白宁冰，我的天啊，他脑子是坏了吧？白宁冰还能给他当小女友不成？像他这种被老女人睡过的，谁能看得上？真没见过这种睡了老女人还敢如此张扬的人，也不知道遮掩一些。我刚刚还看到蓝盈莹在跟他说话呢，他是不是只要是个长得还行的，谁都可以？陆景年不禁叹了口气，人家有这个资本，他来到学校目的可不是为了读书，其实他也挺可怜的，要是有爸妈管的话，估计现状会有所不同吧。王艳不屑，他可怜什么？你就是太好了，处处替别人着想。王艳现在只敢在背后取笑我，不敢当着我的面说什么。女生网球比赛很快开始了，我看得很认真。今天的比赛尤其激烈，比赛刚一开始，蓝盈莹与柳如烟两位选手就先后吃了2个黄牌，让在场的观众都惊呆了。在正常情况下，一开始不会打得这么激烈。柳如烟最开始是冲着白宁冰而来的，因为她觉得她一定要打得比白宁冰好，让我重新看上她。她可以不喜欢我，但我不能不喜欢她。她要让我看看，她才是值得我一直喜欢的人。结果突然杀出来的蓝盈莹一直针对着她，这种比赛对白宁冰来说倒是轻轻松松，她本来就不是校队的水平，虽然一中的校队水平很高，但白宁冰跟他们一起打网球依旧不是一个水平的。她打了几个球之后就开始划水，我在旁边静静地看着她，我发现她的画风和其他人截然不同，跟柳如烟想赢却找不到破绽的状态相比，她就像是过来玩的。下半场结束，他们的休息区域就在我面前，坐着的白宁冰目不转睛地看着蓝盈莹。你今天这么拼，他看到蓝盈莹一直盯着柳如烟，如果是以前他可不会这样做。蓝盈莹道，有个男生说我丑，我得努力展现自己，让他明白姐的实力。白宁冰听了蓝盈莹的话，心中暗想也没放在心上。蓝盈莹喝完水后回过头来，发现我正坐在看台上，扬起了嘴角大声道，怎么样，我飒不飒？你们家柳如烟被我打爆了。蓝盈莹说完这句话后，旁边的白宁冰看了他一眼，蓝盈莹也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自己的后脖子有点凉。相较于蓝盈莹的火热热情，我却发现白宁冰对自己的热情不足。比如这回蓝盈莹转过头来看自己，他也没看，紧紧坐在那儿。他的个性本就非常冷淡，应该不喜欢在这种场合出风头吧。不过他越是这样，我越觉得有意思，扬起嘴角喊，白宁冰，你好飒呀。蓝盈莹听到我在那边叫白宁冰，哼了一声，对着白宁冰道，我男人故意气我呢，这是前2天跟他吵架了，记仇到现在。白宁冰瞥了一眼口无遮拦的蓝盈莹，是吗？他没有回头看我，但如果认真看我的耳朵明显泛着红光。进入下半场比赛，白宁冰打得特别的认真。原本上半场柳如烟和蓝盈莹是你来我往，打得不可开交，而下半场换上白宁冰，柳如烟在他面前毫无还手之力。最终比赛以绝对优势落下帷幕。8中输得很惨，输得最惨的当然是柳如烟。以前大家都传1中的白宁冰与8中的柳如烟，经常被人拿来做对比，以至于大家的看法逐渐成型，这2位的实力几乎不相上下。然而今天的比赛却揭晓了答案，柳如烟在各个方面都无法和白宁冰抗衡。当我看到白宁冰成功进球时，我在旁边激动的不行。以前我根本没有好好看过白宁冰这个人，也不知道他到底实力怎么样。如今看来我确实眼睛瞎得厉害。王艳和陆景年他们组织了人，他们原本是来为柳如烟助威的，结果这回发现根本开不了口。再看我选的这边，本来就是白宁冰的粉丝多，现在大家都开心的不得了，我更是激动的不行。我目不转睛的盯着白宁冰，甚至还小声对着他尖叫。王艳道，他怕是不知道自己是8中的人，好在白宁冰看不上他，要不然真的能把人恶心死。王艳的话音刚落，刚刚比赛结束的白宁冰便朝观众席走去，并站在了我面前。当他靠近时，其他男生都在唏嘘。我看着他道，你好厉害。白宁冰开口，给我瓶水。他的声音宛如春风，柔和又细腻。从来没想到有一个人不但优秀，而且声音也是如此动人。离他最近的男生迅速把水递了过来，但白宁冰没接。他望着我，我只好拿起水递到他面前。你好厉害啊！我的声音很温柔，只是这几个字，最终还是让白宁冰的嘴角小雨翘起。他在我的注视之下，咕咚咕咚把水喝下。之前本来还想来表现的蓝盈莹，看到这一幕瞪大了眼睛。怎么回事？我今天一直很努力的想要表现自己，就是想征服他来着，结果现在被白宁冰抢了先。重点是宁冰姐从来不对男人感兴趣的，就算比赛她也会自带水，不会跟男生有任何的接触。她不喜欢别人靠近，在学校也一直都是生人勿近的状态，怎么现在就……难道宁冰姐竟然也看上她了？这个想法让蓝盈莹非常震惊。白宁冰喝完水后对着我道，我先去换衣服，放学了我们一起回去。我点头说好。白宁冰转身往回走了，蓝盈莹已经瞪大了眼睛看着天。宁冰姐，你跟他认识吗？白宁冰从容地道，我在追他。现在人人都在转我被老女人包养了，而白宁冰却说他在追我，而且他用的是追这个字。白宁冰也需要追别人吗？正常情况不是只要他点个头，别人就迫不及待的想要当他的男朋友了吗？见蓝盈莹正盯着自己，白宁冰问道，怎么，你有意见？蓝盈莹哪里敢有那个狗胆？有什么意见？她只是没想到我竟然是白宁冰看上的人，所以她今天一直在调情，结果调情的对象竟然是被宁冰姐看中的男人。尤其是想到刚才在白宁冰面前说的那些话，蓝盈莹恨不得给自己来一巴掌。蓝盈莹急忙向宁冰姐道歉，我真不是故意的，我不知道他是，要是早知道打4，我也不敢这样对姐夫。白宁冰的表情依旧从容，没关系，他看不上你。蓝盈莹真想说你礼貌吗？见白宁冰一脸认真，蓝盈莹问道，那你们现在的关系进展到哪一步了呢？白宁冰回答他，
暂时还没看上我，虽然我是他的补课老师。但白凝冰觉得我应该是没看上他。我喜欢柳如烟，而他或许只是我用来气柳如烟的对象，但能够对我有点用。他对此也没什么看法，能够在我身边，他已经非常开心了。蓝盈莹听到白凝冰说的话，忍不住又回过头，看了一眼站在观众席的我。我站在那里看着他的方向，刚刚我叫的那么认真，他还以为我是白凝冰的舔狗，结果他凝冰姐才是别人的舔狗。比起淡定的当事人，其他人则像是偷听到了今天八卦一样激动。Q 群里大家也积极的展开热烈讨论，白凝冰这是对江小雨有意思了吗？要知道以前我是柳如烟的舔狗，柳如烟压根看不上我，我还每天跟个佣人似的，忙前忙后给他跑腿。可现在各方面吊打柳如烟的白凝冰却跟我扯上了关系。此时柳如烟换好衣服走出了体育馆，眼下的她显得格外阴郁。输了比赛，重点是让她输的人竟然让她输得如此惨烈。陆景年和王艳紧跟在她身后想要安慰，但是却不知道从何说起，因为他们也很郁闷。前一秒还觉得白凝冰这样的人不可能看得上我，结果一转眼呢，白凝冰竟然主动去跟我说话。王艳道：那个白凝冰眼睛是瞎了吗？怎么可能会看上他？江小雨是什么人？他不知道吗？陆景年沉着脸，原本他还想着不管我怎么努力，柳如烟始终站在他的立场上。不过今天看到白凝冰和我扯上关系，让他感到快要极度的失去理智。到底为什么？我这样的人明明有钱就算了，竟然还能追到白凝冰这样的类型？难道是因为他们不够努力？要是他们今天也去给白凝冰加油，说不定。我走出体育馆，刚刚跟我一起的男生们看着我道：江小雨，你跟白凝冰之前认识啊？我随口嗯了一声。那些男生又问：那你们现在是在交往？他们刚刚离得近，白凝冰的眼神太与众不同了，他看我根本不一般，搞得他们不多想也不行。我说道：没有，不过是未婚夫妻的关系。虽然我对白凝冰挺主动的，但那也只是因为上一世的原因，这一世我也不确定。现在白凝冰除了未婚夫妻的关系是怎么想我的？有了柳如烟的事情之后，我不敢自作多情，怕一不小心又成了别人眼中的舔狗。见他们一脸关心我道：不过是两家长辈认识，所以平时走得近了一些。大家看着我，这样啊，那你家里是真的很有钱，我们还以为……我也没回避这个话题。以为我被老女人包养了吗？其他人听到我提这个都有些心虚，毕竟网上都这么说，说是之前有人在学校门口来接我。我笑了下道：爱怎么想怎么想，对我来说这都无所谓，又不是真事。我只觉得可笑，我还需要被人包养。在和几个其他班的男生挥手告别后，我已经回到了教室。我出现见所有人都望着自己，我已经习惯了他们这样大惊小怪的。我在自己的座位上安静地坐下了。前桌的人一位女生直勾勾地看着我，她满口阴阳怪气地说：我们输了比赛，你看上去倒是挺开心的嘛。她跟柳如烟是队友。我扬起嘴角：你们输了比赛，又不是我输了比赛，我为什么不高兴？那女生道：被白凝冰看上，你觉得自己很了不起吧？我轻声一笑：怎么了？你在生气他没看上你吗？她的话被我噎了回来，她闭了嘴，气呼呼的。柳如烟过了一会才带着陆景年和王艳回来。柳如烟在她的位置上坐了下来，我瞥了她一眼，心里隐约感知到柳如烟此时的怒火似乎快要喷发了。她每次输给白凝冰都是这么生气的。以前我会跟她同仇敌忾，但现在我只觉得好笑。柳如烟的目光落在我身上，见我扬了下嘴角，她的眼神更冷了。我沉声道：你看我做什么？自己的实力不够强，你还怪我？柳如烟直视着我，她输了比赛，我非但没有任何安慰，还在这里笑话她。她膈应得很。以前每次她比赛输给白凝冰之后，我都会给她买东西送礼物来哄她，让她不要不开心，说她比白凝冰优秀多了。可现在我却开始嘲讽她。下课的铃声已经响起，我迅速整理起自己的物品站了起来。我走出了教室，看见我走了，柳如烟也站了起来，拿起自己的东西跟着我一起出了门。她动作很快，陆景年都没跟上她的节奏，我才走到楼梯口，柳如烟立刻紧随其后，一下子拉住了我的手臂。我注视着她，有些出乎意料。柳如烟，你在闹什么？柳如烟盯着我，眼睛通红。我看到她这副模样也愣住了。柳如烟压抑着情绪问道：你真的打算以后都要跟白凝冰在一起？她的提问让我有些意外，若是以前她可从来不会在意这些事情，现在这是怎么了？见柳如烟望着自己，仿佛是自己辜负了她似的。我伸手想将她的手从自己的手腕上拿下去，却发现她握得很紧，我不得已笑了起来。你不是最烦我一直缠着你吗？你说被我缠着的每一天，对你来说都像噩梦一样。这是我临死前她亲口跟我说的话，她不说我都不知道，原来自己对她的喜欢竟然让她觉得那么恶心。原来我全心全意的喜欢，在别人眼里不但不珍贵，还是一种负担。柳如烟听了我的话，一时愣住，说：我没说过这种话。她不记得自己有说过这样的话。我当然知道现在的柳如烟没这么说过，但不表示她就没有这么想过。我冷笑：但是你之前一直很讨厌我不是吗？如果不讨厌我，为什么天天跟陆景年在一起，把我的东西送给他，对他那么好，却把我当成是佣人？说这话的时候，我眼里挤出几滴泪。我现在对柳如烟已经没有喜欢了，毕竟经历过这么多，留在我心中的只有恨。我都试过一次了，又怎么可能还会喜欢她呢？但上一世的自己却是一辈子都在奢望她的爱，奢望她对我能够多一点喜欢，到最后却落得那样一个悲惨的下场。每当我回想起这些事，心中总是充满了无比的忧伤，那种无比强烈的悲伤不禁涌上心头。若是没有这次重生的机会，那个被他丢弃在城中村出租屋的我该有多可怜。想到这里，我的眼眶湿了。柳如烟注视着我泛红的眼眶，原本她来找我只是因为看不惯我跟白凝冰走得这样近，但这回她却在我眼里看到了前所未有的伤心。她不过是一直不喜欢我而已，她喜欢陆景，可为什么在悲痛的眼神里，她似乎犯了什么不可饶恕的错？她伤我有这么深吗？柳如烟道：我不知道，我只是不想谈感情的事情。到这时候她还
还在找着理由。我伸手擦掉眼泪。我知道你只是不想跟我谈感情，跟陆景年你们才是情投意合，对吧？既然如此，那我跟白宁冰还是蓝莹莹在一起，你都管不着不是吗？他还想说什么？我的反应确实让他心里有些愧疚。我们两人对峙的时候，陆景年和王艳已经过来了。陆景年就站在上面的楼梯口望着我和柳如烟。陆景年惊讶地看着两人，这回从他的视角里看，我跟柳如烟的距离很近，我的手还被柳如烟拽着。陆景年一出现，他像是想起什么，赶紧松了手。看着他下意识的反应，我苦笑了下。也是，看到自己跟白宁冰在一起，他或许还有些着急，毕竟他的钱包跑了。但他心里最为重要的永远是陆景年，我生怕他们两个人吵不起来。我低下，所以别私下来找我，我担心陆景年会产生误解。说完我也没有多留，随即转身走下了楼。刚到楼下，原本泪眼朦胧的目光立刻被我擦拭得干干净净。我才没有理由为这种渣女流泪呢，刚才不过是想逗她开心而已。上一世她那样欺骗我，这一世我也不会让她轻易好过的。在她绝望的时候，总要给她一点自己还喜欢她的希望。见我走了，陆景年缓步走下楼，对柳如烟问道：“你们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刚刚看到她好像哭了。”柳如烟道：“我回去了。”她这回一点心情都没有，也不知道怎么跟陆景年解释。我刚刚的态度证明了我还是喜欢她的，所以是她对我太冷漠，我才选择了白宁冰。或许不应该让我知道她跟陆景年在一起。我刚从学校走出，就发现白宁冰在门口静静等着我。她已经脱下了运动服，身上穿着一中的校服，蓝莹莹也在她旁边，他们两人正耐心等着我。我一出现，蓝莹莹先看到了我，她对白宁冰说道：“姐夫来了。”听到声音，白宁冰转身朝我这边看。此时校园里聚集了很多人，大家都在关注白宁冰的动静。在球场上看到她是一回事，却会在这里看到她又是另一种风格。穿上同样的校服，蓝莹莹却显得有些土气。干干净净的校服在白宁冰身上真是太迷人了。见到我，她主动走过来帮我把书包拿过。从她的举动可以看得出来，她对我真的挺好的，并非是我舔着她。白宁冰似乎也不介意别人怎么看她，目光落在我身上道：“我们先去吃饭。”我点头同意。我的心情并没有被柳如烟影响到，那个女人还不配影响到我的心情。蓝莹莹看到我道：“姐夫好。”我抬起头白了她一眼，见我看她不顺眼，蓝莹莹便识趣的道歉：“那什么，之前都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不小心惹恼了姐夫，请你别生我的气，我真的错了。”她一口一个姐夫，我也懒得跟她计较，我只是朝白宁冰问了句：“你们是朋友吗？”从我的语气中明显透出一些不屑。白宁冰看了眼蓝莹莹，对着我道：“不是。”蓝莹莹急忙道：“别啊，姐夫都是我的错，我跟您道歉。”我说道：“你是第一个在我面前说我被老女人包养的人，我可记得清清楚楚。”蓝莹莹轻声说道：“我错了，都怪网上那些人胡说八道，我回头就去查清楚，看看是谁干的，保证替姐夫报仇。”白家的车已经过来了，白宁冰没理蓝莹莹，随手打开了车门，对着我道：“上车。”蓝莹莹站在路边，见我和白宁冰一起上了车，礼貌地对着两人挥了挥手。那么我就不打扰你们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姐夫，下次见，祝你跟我宁冰姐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白宁冰关上车窗，对着我无奈说：“别理他。”没想到你跟他竟然认识。白宁冰伸手帮我拉了安全带系上。只是偶尔会一起打网球。一说到网球，这时我就想起白宁冰比赛时的身姿，忍不住夸赞：“白宁冰，你打网球好厉害啊！今天一个人拿那么多分，你都没看到柳如烟被气成什么样了？”白宁冰看着我夸奖她的样子，稳重的道：“是他太菜了，要不是柳如烟，他根本不会出现在这个比赛现场。”当我听到白宁冰用严肃的口吻对柳如烟发表看法时，我觉得挺有意思。没想到他也会有说别人坏话的时候，虽然他说的是事实。我说道：“是你太厉害了，真不知道你这个人还有什么缺点。长得漂亮，成绩好，网球也打得好。今天跟我坐在一起的男生们都特别喜欢你。”白宁冰道：“我不认识他们。”我当然知道你不认识他们，我就是觉得你太厉害了。不过你今天这样出现在我们学校，还跟我走得这么近，难道你不怕别人在背后议论说闲话吗？白宁冰看向我：“什么闲话？”我回答道：“到现在网上都在说我被老女人包养了，他们背后也这么说，那什么我名声不太好。”白宁冰说：“我并不在乎这个。”听到这里，我小雨一笑，透过白宁冰的神情，他似乎早就知道了我被包养的谣言，不过这几天在我面前他也没有提过。他今天过来不会是为了来替我出口气的吧？司机将我们两人送去了餐厅，才刚刚餐厅坐了下来，我的手机短信就响了。我打开看了一眼，发现是柳如烟给他发了个消息：“对不起。”看到这3个字，江小雨愣了一下，他竟然道歉了。看来他现在确实不希望自己跟白宁冰走得近，可能人都是这样，哪怕他对自己是如此的不屑一顾，看到自己跟别人走得近，不再理他也开始急了。白宁冰问道：“你想吃什么？”我回道：“我都可以，你先看看你想吃什么吧。”白宁冰点了几个菜，想起江小雨喜欢吃辣的，又帮他点了一些。他们最近晚上经常都是一起吃饭的，白宁冰跟他也已经很熟了。最近江叔叔还没回来，我无奈道：“他挺忙的。”说起这个，江小雨心里也很不安。上一世父亲在他高考之前出车祸走的，他现在每天都在想着努力提升成绩的事情，跟爸爸相处的时间很少。当然父亲一直都是这么忙的，就算自己想多跟他相处，他也没有什么时间陪自己。不过他有心理准备，等时间快到的时候，不让父亲出去，应该能够避免车祸的发生吧。白宁冰见江小雨认真的嚼着东西，眼睛盯着桌上，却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他望着他，发现我有时候经常会这样想事情，直觉告诉他江小雨身上有什么秘密，但我不愿意说，他也不会追问。柳如烟回了家，最近一直在打牌的父亲回来了，正在柳如烟的房间里。看到他回来，刘勇冷着个脸道：“你最近跟江小雨的关系怎么样了？”没怎么样。柳如烟回来的路上一直在想跟江小雨的事情，这会儿看到父亲，他的脸色也冷了下来。没怎么样，我不是让你去哄他吗？
还没哄好。见父亲这副模样，柳如烟道：“我为什么一定要哄他？他都已经把我解雇了，我难道还要去求他？我没有尊严的吗？”虽然他跟白宁冰在一起的事情让柳如烟很后悔，有一种想把他抢回来的冲动，但看到父亲这副样子，柳如烟还是庆幸自己跟江小雨分开了。他的话才刚刚说完，刘勇就冲了过来，甩了他一巴掌：“臭丫头，你不去哄他，我们哪里来钱花？快点儿！你现在身上有多少钱？赶紧给我！”很明显，他的钱又赌输了。柳如烟望着父亲：“你又去赌了？少管老子的事情，别跟你妈一样恶心！你信不信我打死你？本来之前你好好的跟江小雨在一起，有用不完的钱，老子就算打个牌也影响不了什么。可你呢，非要跟那个什么穷鬼小子在一起。现在好了，把这么一条大鱼放跑了，你赶紧把他弄回来，要不然我不会放过你的。”刘勇说着走了出去。见他走了，柳如烟去藏钱的床底翻了一下，发现他之前放在这里的钱被他父亲拿走了。柳家的房子并不大，从小到大他跟父亲生活在一起，更是没有什么隐私可言，能藏钱的地方就那么几个。之前跟江小雨在一起的时候，江小雨给他的钱，他有偷偷摸摸藏一些，因为他快要上大学了，上学之后到处都是花钱的地方，他父亲是指望不上的，所以他只能靠自己，却没想到还是被他父亲把钱翻了出来。柳如烟出去时，父亲已经走了，看着他的背影，柳如烟气得忍不住踹了一脚旁边的墙。吃完饭，江小雨和白宁冰就从餐厅出来了，外面在下雨，白家的司机将江小雨送到门口，帮他撑了伞。江小雨从车上下来，白宁冰接过伞，将他送到门口。江小雨对着白宁冰道：“好了，雨太大了，你快回去吧。”白宁冰温柔地看着他。晚安。他的声音很温柔。江小雨看着他，见他眼眸亮晶晶的看着自己，脸不禁红了一下。我点点头。好，你也是，回去早点休息，明天见。白宁冰点头，打着伞回到车上。江小雨望着他的背影，发现跟他在一起真的挺开心的。司机很快将车开走了。江小雨正要进门，却听见一道熟悉的声音：“江小雨。”他回过头，看到柳如烟从阴影里走了出来。他没打伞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来的，全身上下都淋湿了。看到他这样，我有些意外。你来做什么？先是给自己发消息说对不起，现在又过来，看来我下午演那么一出还挺受用的。柳如烟望着我，见我刚刚脸上都挂着笑容，这会儿看到自己整个脸却沉了下来。跟白宁冰在一起就那么开心？是挺开心的啊。江小雨说：“他对我好，又不像你。”柳如烟在江小雨面前一直都是冷着脸的，很少会有这副看起来深情的模样。虽然知道他心冷如铁，他做的一切不过都是演出来的，但看到他从来没有的样子，还是觉得怪开心的。江小雨道：“不会。”柳如烟听到他的话，扬了扬嘴角。看来你真的已经不打算再跟我在一起了。江小雨说：“怎么又缺钱了？你只有没钱的时候才会愿意在我面前露出这副深情。”柳如烟望着他：“你想多了，我只是想过来看看你，我回去了。”他说完转身就要走，走了没多久，江小雨就看到他倒了下去。江小雨把周婶叫了过来。周婶看到柳如烟躺在这里头：“这不是柳小姐吗？她这是怎么了？”“不知道，晕倒了。”周婶打着伞，伸手摸了下她的额头，额头好烫，应该是发烧了。现在怎么办？要管她吗？江小雨道：“把她弄进来吧，给她找个医生。”“是让她住以前的房间？”周婶不确定地问道。江小雨说：“以前柳叔不是有个房间，让她先住着吧。”以前江小雨给她安排的房间都是按照自己的标准来的，现在给她住浪费了，她这个样子也就只配住司机住的房间了。周婶让人把柳如烟弄到佣人房里，然后又叫了医生过来，确定她只是发烧了，没什么问题，就让她躺着了。江小雨站在窗边望着院子里，今晚的雨真是大。她已经洗完了澡，睡不着。白宁冰给她发了消息：“我到了。”江小雨说：“我刚刚洗完澡，那你早点睡，晚安。”江小雨跟她发完消息自己就睡了。第二天早上，她起来了，周婶帮她准备了早餐。江小雨坐在早餐桌前，对着周婶问道：“柳如烟怎么样了？”“她快天亮的时候醒了，一早就走了。”江小雨有些惊讶地看着周婶：“是吗？我以为她还在呢。”周婶说：“我让她等你醒来再走，她也不听，有时候真看不懂她在想什么。”江小雨道：“我也觉得她有病一样。”周婶看着江小雨道：“我觉得宁冰小姐比她好多了，少爷以后还是不要再跟柳如烟来往了。”周婶怕江小雨恋爱脑又犯了，又跟柳如烟在一起。江小雨听到周婶的话，笑了笑道：“放心吧，要不是昨天她晕倒在门口，我怕她死了晦气，才不会管她呢。”周婶道：“那就好。”江小雨自从不恋爱脑以后，周婶也不像之前那样总担心她了。看来那个任性的大少爷真的懂事了很多。早上江小雨到了学校之后，柳如烟已经回去换了身衣服上学了。看到江小雨出现，她低着头也没理她，她似乎又回到了之前冷冰冰的样子。江小雨觉得这个人真的挺过分的，好歹他昨晚还救了她一条狗命，她连句感谢都没有。她坐到自己的位置上也没理她，真当她还会跟以前一样当她的舔狗呢。下了课，陆景年就过来了，他跟柳如烟要去学生会开会，两个人一起出去的。陆景年望着柳如烟道：“你今天好点了吗？”柳如烟看了他一眼：“挺好的。”其实昨天输了比赛也没有什么的。看到昨天柳如烟跟江小雨在一起，陆景年心里有些担心。柳如烟没说话，
昨天被他父亲抢走了钱，他这会儿心情还很差。陆景年见他不怎么跟自己说话道：如烟，如果你想跟江小雨在一起的话，我也是支持你跟他的。你想多了。柳如烟看着陆景年说：我对江小雨一点想法都没有，我也不会跟他在一起。我只是看到他跟白宁冰在一起，心里有些不服气，不想那么便宜他们了。陆景年道：那就好，如烟，不管你怎么样，我都是支持你的。柳如烟点了点头。他想起父亲想利用自己去骗江家的钱，他才不去。柳如烟觉得父亲是个没有底线的人，他不能被父亲利用了去干自己不想干的事，所以早上清醒之后，他直接从江家离开了，也不想再跟江小雨有什么牵扯。因为柳如烟接下来的一段时间，每天都跟陆景年在一起，没在江小雨面前晃悠，江小雨也没管他们。我每天都在认真上课，下课了没事就去逛逛买房，现在房价还低，以后就涨得离谱。下午江小雨从学校出来，他今天写作业稍微晚了一点，出来的时候校门口人已经不多了。江少爷，江小雨刚刚出来就被人叫住，他抬起头一看就看到了刘勇，见到是他，江小雨道：柳叔，你来找柳如烟啊？刘勇看着我说：对，我过来看看他。这臭丫头，我最近总骂她，都怪她之前非要跟那个什么姓陆的在一起，一点都不知道好歹。你不要跟她生气。我没什么好生气的。见刘勇看起来挺狼狈的，江小雨皱起了眉。就在这时，柳如烟和陆景年从学校出来，看到江小雨和刘勇在这。上次刘勇把他的钱拿走，消失了这些天，现在再回来肯定是钱又没有。刘勇白了他一眼：我跟女婿说说话，关你什么事儿？你一边去。他瞅了一眼江小雨：你还不滚，站着做什么？怎么真想当我爸的女婿，也不看看你配不配？快滚！他对着江小雨一顿凶，虽然知道他对自己态度一向不好，但柳如烟这么跟自己说话，江小雨还是吓了一跳。他瞪着他，似乎这个女人每次对他都是这个态度。他愣了几秒才回过神来：你想多了，谁看得上你？骂完江小雨赶紧走了。刘勇看到他的背影道：女婿你放心，过2天我会让如烟来找你的。这臭丫头，回去我肯定好好教训她。他想跟上来，但柳如烟没给他机会，将他拦住了。刘勇气得很，看着柳如烟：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柳如烟，你自己不努力，还不准我努力是吧？好不容易见到他，你又把人气走了，你能不能做点好事？江小雨已经坐到了车上，见到柳如烟拦住他父亲，沉着脸：你能不能不要到学校来？我就要来。刘勇道：钱呢？有没有钱？你每天不知道搞钱。我没钱。柳如烟道：上次那些钱都被你拿走了，那是我上大学的钱。所以你最近在干什么？一提到这，刘勇就很暴躁。之前柳如烟能够拿捏江小雨的时候，他是一点意见都没有，也不管柳如烟每天是不是跟陆景年在一起，反正江小雨自己都不介意。但现在不行了，江小雨因为陆景年不再理柳如烟了，他不能再容忍柳如烟继续这样，还是得管管他。柳如烟道：这是我的事情，你赶紧走吧，我要打工去了。打工打工。刘勇无语地道：就知道打你那个破工，1个月能赚几个钱？你还不如好好去哄江小雨。你看看，你刚刚把人气成什么样了？我就是不喜欢他那样的，怎么了？我回去再跟你说。钱快点给我，你要是不给，我就去找江小雨。你赶紧去弄钱，听到没有？真的跟你妈一样，一点良心都没有。柳如烟冷着脸：你的死活与我无关。说完，他直接上了门口的公交车，没再等他父亲。刘勇见他跑了，气得要死，看了一眼手里的几百块，他这个女儿真是越来越不听话了。陆景年原本跟柳如烟一起出来的，看到这一幕他没赶出来，只是躲在一旁默默地看着。见他们都走了才出来。他之前只知道刘勇是司机，并不知道那竟然是柳如烟的父亲，而且柳如烟现在都没钱了，他竟然还跑来要钱，多少有点过分了吧？想到自己出去后场面多少会闹得有些丢人，他干脆没出去，等他们走了才出来。江小雨在车上坐着看了好一会儿才让司机开车，想到柳如烟竟然骂自己，他也觉得怪可笑的。我又不喜欢他，他还怕他嫁给我，就因为他爸对我说了2句好话。江小雨回到家，周婶看着我笑嘻嘻地道：少爷回来了。江小雨应了一声：周婶，谁惹您生气了？见他沉着脸，周婶立马就察觉到了他的不开心。江小雨道：没什么，会气的人，一会儿白宁冰过来的话，就让他去书房找我。最近白宁冰过来的有点晚，江小雨也不知道他在忙什么，他刚刚上楼不久，白宁冰就过来了。少爷今天有点不高兴。他怎么了？白宁冰问道。他没说，但看样子应该跟柳如烟有关，只有柳如烟的事情，他才会那么冷漠。白宁冰上了楼，打开书房的门，看到江小雨开着电脑，正在看今年最火的春晚小品。他看得挺认真的，还笑得很开心。白宁冰走了过来，在他身边的空位置上坐下。江小雨看向他，过来了。白宁冰看了他一眼，道：有点事情耽误了。你最近很忙？以前他每天都会提前过来，放学也比我早，看最近的样子似乎要忙的事情挺多的。听到他提起这个，白宁冰点了下头。他看着他道：不过补课的事情不影响，我都会尽量过来的。
你最近成绩也进步了很多。江小雨望着白宁冰道：“你以后要去京城上大学吧？”听到我的提问，白宁冰愣了一下。其实他家里现在就想让他走，但他一直没走。他望着江小雨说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江小雨听到他的话，扬起嘴角。上一世的事情我当然知道，只是那都是高考之后的事情。江小雨那时候从来没想过要离开去别的地方。柳如烟选择了本地的学校，他就留在了这里。事实上，上一世柳如烟的分数是很高，可以上清北，但他选择留在了云城。江小雨也不懂，可能是因为他舍不得这里，又可能是因为舍不得陆景年。他有什么事从来不瞒他，但他有事从来不跟他说。再加上那段时间他父亲过世了。白宁冰道：“应该会去，不过应该会等高考结束后。”我说：“你觉得我的成绩能不能考京城的学校？”白宁冰看向我点头：“只要你想，能考上的。”江小雨把电脑视频关了，伸了个懒腰：“那就朝着这个目标努力吧。”白宁冰有些意外地看着我：“你想去京城？”江小雨道：“我就是想努力一把，反正都重来一次了，梦想自己要定得远大一些。如果自己都不敢想，就算有观音菩萨也不能天上掉馅饼。”白宁冰看着我，又恢复了信心满满的样子：“心情好了？”就是被柳如烟气到了。江小雨把学校门口的事情说了一下：“你说是不是很搞笑？我又没说要娶她，她生怕我娶她一样，还对我那么凶，神经病！不就是喜欢陆景年吗？搞得谁非她不可似的，都怪我以前瞎了眼，让她觉得自己很重要。”白宁冰看着我道：“我们小雨最好了，才看不上他。”江小雨听到白宁冰的话，看向他，见他这会儿竟然直勾勾地盯着自己，瞬间有些不好意思了。晕死！明明觉得经过前世，自己的心都已经死了，但白宁冰这样跟我说话的时候，我竟然还会有一种害羞的感觉。过了好一会儿，江小雨才缓了过来：“你跟谁都这么说话吗？”“没有。”白宁冰道：“我不是那么随便的人。”这么说起来，我对你来说很不一样。白宁冰听到我的话僵了一下，也不看我，只是摆出一副认真的样子。我答应了江叔叔，要好好照顾你的。一听到他搬出自己父亲，江小雨顿时觉得有些没劲，他也太听话了吧。要是你家里让你以后跟别人在一起，你是不是也会答应？白宁冰看向江小雨，神情复杂，见这个问题把他问住。江小雨道：“好了，跟你开玩笑的，别那么认真，你这样让我觉得我好像在欺负你。”江小雨感觉白宁冰似乎并没有那么喜欢自己。白宁冰，你有没有喜欢的男生？白宁冰见他竟然问这个问题，疑惑道：“怎么这样问？”就是好奇。江小雨道：“虽然我爸让你照顾我，你也答应了，但你应该有自己的想法吧？万一你有喜欢的女生，也不要勉强自己。”白宁冰看着江小雨，过了好一会儿才道：“是最近每天在一起，你已经开始烦我了吗？”他的眼神有些受伤。江小雨已经站了起来：“我今天就先回去了。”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，我没有要赶你走。喂，白宁冰，你这个脾气也太大了啊！他没有留，而是直接走了。周婶看到他出来道：“宁冰小姐，我先回去了。”白宁冰脸色很是难看。好的，那您慢走。江小雨从楼上下来，白宁冰已经出了门。周婶看到我问：“少爷，怎么了？”他又生气了。江小雨道：“我就是随便跟他聊一聊，他也能生气，这个人怎么小气巴拉的？”见我就要出门去找他，周婶提醒道：“一会儿房地产公司的人说过来找你。”江小雨想起自己最近在买房的正事忍住了，先在家里处理自己的事。柳如烟打完工回到家的时候，刘勇还在。如果是平时，他肯定走了，但现在没钱，回来在家里翻了半天没翻到钱，只能坐在这里抽烟。看到柳如烟回来，刘勇说：“忙了一晚上，又赚了几块钱，一个月能给我1000块钱，就已经很不错了。真比不上江小雨一个指甲盖。”柳如烟道：“赚几个钱也是靠我自己的努力。”你努力有什么用啊？江小雨之前给你的钱，你努力一辈子都赚不到。柳如烟，你别觉得自己有点成绩就有什么了不起，这个世界都是靠家世的。你看看你以前住在江家的时候，我们父子俩过的什么日子，现在又过的什么日子？我不会做这种事情。柳如烟道：“你也不怕有一天直接被定义成诈骗抓进去，你的人生毁了，别把我一起毁了。”说到这里，柳如烟看向父亲：“倒是你说靠家世，既然如此，你这个当父亲的为什么不努力？”我刘勇被他噎住了，随后对着柳如烟道：“我那时候是时运不济，再加上找了你妈这么一个没用的，还天天生病，才把我搞得这么穷，所以我才让你跟江小雨在一起啊。你说你跟陆景年在一起有什么用？以后2个人结了婚，还不是要过穷日子？江家那么有钱，江小雨又那么喜欢你，只要你对她好一点，她这个没脑子的，不是被你吃得死死的。”我不喜欢她。柳如烟说：“也不会跟一个我不喜欢的女人在一起。”喜欢能值几个钱？我又没要你真的喜欢江小雨，我只是让你去搞她的钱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我不会去的。想到江小雨，他跟自己本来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柳如烟反正就是不想跟他走在一起。他不得不承认，有他在他的生活确实很简单，但看到父亲得意的样子，他就是很不开心。他把母亲逼走，从小就虐待自己，现在还想借着自己享福，每天就知道赌，这种人他也配？刘勇道：“哼，要不是老子把你生得这么好看，你觉得你有本事被人看上吗？还有，我知道你上学成绩好，但老子以前上学的时候成绩也不差。
他江庆明有什么了不起？他以前考试成绩还没我好呢，不过是靠着家里有钱才当上了老板。柳如烟沉着脸直接进房间把门关上了。刘勇站在门外骂了半天，他干脆拿纸巾把耳朵堵住了。早上，江小雨在学校里看到了柳如烟，他走进来的时候脸上受了伤。江小雨愣了一下，柳如烟这是怎么了？被打了。他想起他昨天跟他父亲的争执，难道回去之后被他父亲揍了？柳如烟在旁边坐了下来，其他人看到这一幕都不敢说话。陆景年也看到了柳如烟的模样，见他受伤了也吓了一跳。柳如烟一言不发的在旁边坐下。江小雨看着他这个又倒霉还死犟的样子，忍不住开口。你爸打你了？听到我的话，柳如烟沉着脸看了一眼江小雨道：怎么，你又想帮我？行啊，给我几百万吧。他欠了很多赌债，你给我几百万，我就跟你谈恋爱，如何？他说话的时候，眼神里满满的都是嘲讽，像是在嘲讽他的蠢，看的人火一下子就上来了。江小雨道：我只是随口一问，你开口就是几百万，还想跟我谈恋爱，挺能想啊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少管我的事。柳如烟冷着脸低着头，他倒也不是被他父亲打，而是一早那些追债的人就到了家里找他父亲的麻烦，而他也受牵连受了伤，他们还警告他赶紧还钱。他以前在江家生活的时候根本不会经历这些，父亲工资高，再加上江小雨会给他一些，父亲虽然每次都会从他这里拿钱，但也不会全部拿走，因为他都提前用掉了。他大手大脚就是不想把钱都给了父亲。现在的生活比起那时候简直是一塌糊涂，但他也不想再跟江小雨走得近了。若是他真的按照父亲的吩咐，一直吊着他让他给钱用，他怕有一天自己也会变成一个人渣，变得跟父亲一样。江小雨一脸深情地看着柳如烟，其实我挺关心你的。关心这两个字让柳如烟心里怔了一下，他看向他，江小雨扬起嘴角，关心你现在过得好不好，但凡知道你过得不好，我就放心了。他一脸深情却说出这种讨打的话。江小雨道：下次你爸打你的时候，记得通知我，我要过去给他鼓掌。柳如烟把书拿了出来，整个人脸色非常难看。见江小雨欺人太甚，他才开口：你不会觉得你跟白宁冰在一起就会幸福吧？他各方面条件都好，怎么可能会看上你这么一个笨蛋？他接近你肯定是别有用心。江小雨咬了咬牙，我跟他怎么样也轮不着你来评价。见陆景年坐在那里认真的在写着什么东西，平时早过来关心柳如烟了，今天却是连看都没看他。柳如烟道：他只是在认真学习。是。江小雨道：你爸昨天过来的时候，他就在旁边，可是躲得远远的。柳如烟，你说你不会被我甩了，然后又被他给甩了吧？陆景年一直都是个很精明的人，从来不会让自己陷入不好的境地。虽然柳如烟各方面都好，但陆景年对他那个赌鬼父亲应该是很在意。上一世两个人之所以那么相爱，不过是因为有江家替他们负重前行。柳如烟在江家有用不完的钱给他父亲，但现在江小雨不跟柳如烟来往了，原本柳家的问题就暴露了。上一世柳如烟怎么可能会受伤？江小雨早就帮他处理好了一切。这会儿江小雨这番话让柳如烟脸色有些难看，就如江小雨所说，下了课陆景年也没有来找他，他好像很忙的样子。王艳过来看了一眼柳如烟道：柳校花，你脸上怎么了？跟人打架了？他可是好学生，一般干不出来打架这种事情。柳如烟道：没事。王艳看了一眼江小雨道：需不需要报警什么的？要不要我们帮忙？不用。江小雨见王艳对着柳如烟如此关心道：陆景年在忙什么？王艳回过头看了一眼陆景年，对我道：景年最近在忙着写演讲稿，是老师让写的，怎么了？哦，我道：那他确实挺忙的。柳如烟受伤了，他也不关心。王艳听到江小雨的话说：人家两个人的事情，他们自己知道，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柳校花受伤，景年肯定是最关心的，景年对柳校花最好了，以后他们两个甚至会考同一所大学，当然你肯定是考不上的，就算你家里再有钱，高考总不能找关系吧？王艳说话的时候，陆景年在旁边听着恨不得上去捂住他的嘴，他现在都已经尽量降低自己的存在感了，结果王艳一张嘴在那里巴拉巴拉。我看向柳如烟，你准备考哪所学校？上一世柳如烟跟景年两个人都是上的云城大学，但江小雨还是很好奇，柳如烟为什么会突然想到要考云城大学，竟然没有去清北。他那时候甚至还在想，柳如烟肯定是因为陆景年。听到江小雨的话，柳如烟道：你问这个做什么？江小雨说：就是好奇啊，想看看你们考哪所学校，我也跟你们一起，大家都认识的话，上一个学校也挺好的，对吧？那样也能看你们是不是一直长长久久。你在开什么玩笑？王艳道：你成绩那么差，柳校花跟景年的成绩是你能够比得上的，虽然你现在成绩是进步了，但你连我们班前10都进不了，你确定你能跟他们考同一所学校？柳如烟似乎也觉得江小雨有些不知道天高地厚。我们考清北，你也一起吧，怎么样？柳如烟确实想考清北，那样就能远离刘勇，不用再被他骚扰了，而且他还能去京城找找自己的母亲。不考云城大学？江小雨意外地道。柳如烟说：为什么要考云城大学？可能云城大学对你来说是个天花板，但对我来说不是。行，那我也考清北吧。江小雨笑着说。王艳听到江小雨的话觉得有点好笑，他也没有反驳江小雨，怕一会儿自己的话说得太难听了江小雨会生气。他回到了陆景年身边坐了下来，对着陆景年道：江小雨太搞笑了，他居然说想考清北，他不会真的觉得自己现在的成绩很好吧？陆景年抬起头看向江小雨，他之前想让江小雨重新喜欢
欢柳如烟，但白宁冰出现之后，让陆景年觉得这个希望很是渺茫。他的目光落在江小雨身上，对着王艳道：“你说江小雨会不会还喜欢柳如烟？如果是这样，那该多好！江小雨继续喜欢柳如烟，至少柳如烟那个父亲也不会有事没事就找到学校里来，柳如烟也会有钱用。”王艳听到陆景年的话道：“他要是敢喜欢柳如烟，我直接骂死他。”陆景年他看了一眼王艳，有个完全不懂自己心思的朋友真的是挺心累的。下午陆景年和柳如烟两人去开会，他才看向柳如烟问道：“伤是怎么回事？你爸打的？”“不是。”柳如烟说：“有人来找我爸，然后起了些冲突。”“是因为钱的问题吗？”陆景年昨天看到了，大概也能猜到。柳如烟点头：“是。”陆景年看向他，想了想，还是鼓起勇气说出了自己的想法：“柳如烟，你这样一直下去也不是事，要不要找江小雨想想办法？”“我找他想什么办法？”柳如烟不解地看了一眼陆景年：“你之前不是给他补课吗？要不你现在再去给他补课。之前我们对他的态度确实有点不太好，怎么说他也是大少爷，我们应该哄着他一点，他应该也不在意多你一个补课老师。”“不要！”柳如烟拒绝了：“我不想这样。”他已经被江小雨解雇了，他也不想去求他。他虽然穷，但还是有尊严的。“这有什么？”陆景年说：“只是赚钱，给他补课肯定会比去咖啡厅兼职钱更多，而且你爸的事情也可以处理好。”见他把自己往江小雨那里推，柳如烟有些不舒服：“我去给他补课，你不会不高兴？”陆景年微笑起来：“我怎么会不高兴？反正你又不喜欢他，对于江小雨来说，能够给你花钱，他肯定也很高兴的。”柳如烟说：“现在学校的人都知道他跟白宁冰的关系，我再去找他像什么？我不会为了钱做不喜欢的事情。”陆景年反驳道：“白宁冰早晚都会知道江小雨被包养的事情，到时候就不会要江小雨了，你就作为朋友关心关心他，不是挺正常吗？而且你应该也不想看到他跟白宁冰在一起，最后落得个凄惨的下场吧？”柳如烟没出声，这一点他认同陆景年的说法。白宁冰各方面都很优秀是没错，但他们是长辈安排的婚姻，白宁冰大概不会真心他。陆景年见他沉默，试探道：“你要是觉得不好开口，我去跟江小雨说，让你重新去当他的家教，你相信我，我能处理好的。如烟，不管怎么样，你现在都要把高中上完，你爸再这样下去，我看你连高中毕业都难了。”柳如烟看向陆景年，但还是觉得这样不好，他甚至有些生气：“你是觉得我离开江小雨就生活不下去了吗？”陆景年道：“我不是。江小雨之所以这样对我，就是为了气我，但我是不可能去跟他低头的。我爸这个情况，我还去找他，把他拖下水，那我还有良心吗？”说完，柳如烟也没有多留，直接去了开会的多媒体教室。下午体育课，江小雨解散之后躲在树底下歇息。陆景年走了过来，关心道：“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”江小雨抬起头看了一眼陆景年，一看他就是有事来找自己。怎么？难道我在学校里还有别的朋友？自从他跟陆景年和柳如烟闹崩之后，其他人就不会再愿意跟他走得近了。他不像陆景年和柳如烟两个人都是万人迷，他们人缘很好。好在江小雨并不觉得这样有什么不好，要不然被他们这样排挤都要想不开了。陆景年在江小雨旁边看着我，见我身上穿的运动服一看就不便宜，不得不说江小雨是真有钱。陆景年道：“对了，江小雨，我跟你商量个事情好不好？”“你说。”陆景年道：“你能不能让柳如烟继续当你的家教啊？”江小雨默默地往旁边挪远了一些。“为什么？”陆景年道：“如烟现在挺不容易的，他爸的事情你也知道的。”“知道是知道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”“你帮帮他吧。”陆景年一副好人的样子。“如烟再这样下去会越来越惨的，反正你也不差钱，我保证他会好好给你上课的，我也会和他一起教你，让你的学习成绩能够提高，到时候我们一起考同一所大学，怎么样？”虽然江小雨的天赋不行，能不能考得上另说，但等柳如烟高考之后他就自由了，也就不用再管这些。江小雨看向陆景年没有说话。陆景年道：“你看着我做什么？我在你眼里看起来是不是像个傻子？”江小雨说：“你跟他两个人相亲相爱，你现在把他介绍给我当补课老师，你是觉得我会再像之前一样给他开工资，然后像个傻子一样养着你们两个？”陆景年抿紧了唇，看着江小雨：“你又不差这点钱，你给他过个生日都是几十万不是吗？那点钱对你来说只是洒洒水而已。”“我的钱就算捐到贫困山区建希望小学，也不会给柳如烟的，我不会再给他花钱，我说过了。”江小雨说完打量着陆景年，没想到陆景年竟然主动跑来求自己，他应该下了很大的决心，只是这样他真的不会觉得丢脸了。陆景年道：“如果是因为我和如烟的关系，你才这么讨厌他，